水上飞驰、快速传球、团队合作、无惧挑战，每一球每一刻展现队友的默契与信任。113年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水上激战，勇者无惧。113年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聚集了全台顶尖选手，一起角逐荣耀。蜻蜓水球是一项结合蜻蜓技巧和水球战略的运动，比的是速度及爆发力，也有耐力及控传控球的灵活反应。轻便灵活的专用蜻蜓，它让选手在水面上迅速移动，能防撞右翼操控。水上的桨不只是滑行工具，更是他们防守进攻的武器。每队总共有8名选手，比赛是派出5名选手，一人担任守门员，目标是将球投入对方的球门，有点像水上版的篮球。选手的速度、平衡和协调性是制胜关键。在防守时，选手利用桨阻挡对方进攻，快速反应和准确判断才能成功防守。进攻则讲究策略，持球不能超过5秒，寻找时机传球、闪避、射门，而且比赛选手能够用桨于1公尺外来拦截对手传球或射门，来争夺，甚至会出现桨战的对抗画面。守门员是球队重要堡垒，任意队员都能补位，无时无刻紧盯对手的动作，迎接每次攻门挑战。要将球丢进可不容易，要得分就得瞄准2米高的球门，选手得在水上控传保持平衡，又要瞄准闪避防守桨叶才能出手。蜻蜓水球不仅考验个人技术，团队默契才是胜负的关键。快传、位置站位和时机配合都很重要。蜻蜓水球充满速度感，选手们在水上快速滑行，进行激烈的追逐。比赛过程充满了水花飞溅的乐趣，既紧张又刺激。亲临现场感受这场水上激战的氛围，选手们的每一次冲刺、每一个进球，都将掀起无限的热血。蜻蜓水球不只是比赛，更是挑战自我、享受水上运动乐趣的体验，让青春在水上绽放。113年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水上激战的魅力等你来见证。水上激战，勇者无惧，邀请荧幕前的观众朋友一起来相挺。欢迎您在11月16号的周六上午时光，透过我们的镜头一起来到了新北市的微风运河。今天要来进行的是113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 Canoe Polo Championship。今天的天气呢，室温是非常舒适的25度，然后湿度比较高，有将近90%哦，风速大概是1公尺每秒，然后多云的状况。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周末我们就怕这个天兔台风来朝台湾靠近。不过目前在我们的场域呢，还是可以顺利进行比赛的。那今天很开心，为您邀请到的是中华民国蜻蜓协会的选训委员戴宪伟老师，和我董金桥一起为观众朋友来带来赛事奖评的服务。戴老师早安。早，各位观众大家早。老师，对于这一次的这个蜻蜓水球比赛，这样周末2天，是您对于选手的了解，他们前一阵子在做什么密集的准备？一般来讲，我们前面的话是主要是全民运动会，对，才刚比完，所以他们等于是几乎都是相当的具有活力的时刻，是。所以以这个赛事来讲，对他们来讲也是一个重复了解、继续练习的这种过程。是。老师刚刚讲说，其实上个月还有蛮多密集的赛事，包含在国外似乎也有一些国际赛这样子。是的。对。好，那我们待会再慢慢展开，跟戴老师来请教。那为观众朋友带来稍后在大会表定8点钟进行的第一场比赛呢，我们会来进行的是公开男子组的赛事，那由 SG Otters 来对决春秋大梦。
啊，这个 SG Autos 也是来自新加坡的队伍，是的。老师对他们有什么了解？新加坡实际上他们队伍上成绩。过去在亚锦赛里面成绩也相当不错了哈。那近期的话，我们在国内办一些大型比赛，都会适度的邀请，包括日本、新加坡、香港一些队伍来参加，对，互相磨练一下，提升我们国内的一些相关实力。那他们也是过来帮我们的，也是学习啊，把我们当成对，当成是一个模范。因为我们在亚锦赛的表现算相当优秀的，对。好，那我们待会就来看看来自新加坡的这些快艇水球好手们跟春球大梦我们的第一场交手，看会有什么样的火花。待会的比赛这一次也是在微风运河，我们有3个场地在同时进行，因为这一届的赛事我们包含了组别也是蛮多的，是，因为现在主要我们从过去发展这个将近35年的时间哈，对，所以也孕育一批优秀的一个运动员了哈。是。现在从小学到国中到高中，甚至到社会成人这一部分，也相当多的队伍，所以现在的精彩度是可以预期的。相信一定是。好，那我们待会就等着比赛的哨音响起。那蜻蜓水球是一个场上5对5的赛事，那在边线外面呢，还会有3位的这个预备球选手来随时对替补球员来进场，那会分上下半场各10分钟来进行。因为艇球运动它本身它是一个技术性相当高的一个运动哈，尤其是技巧性。那技巧性越高的运动项目，通常我们会越小发展，对这一个项目的熟练度会更好。那就正如国际体操赛或者跳水选手一样，年纪都是要相当小的时候学习，这时候对他们来讲的技术性就会相当完备。是。其实台湾近几年在整个轻艇相关的运动也都是取得不错的佳绩。那当然，轻艇水球也是整个轻艇整个大生态的其中一个项目。这样是的，是的。那整个轻艇协会里面，它现在本身就有包括了轻艇水球、竞速项目，然后激流标杆，还有一个龙舟，对，算相当热闹的一个部分了。好。这样子把球抛到中线之后，两队现在冲线要去抢这一颗球的，看谁拿下进攻权。现在选手在滑动的过程当中，假如持球者哈。距离在1公尺范围内，那对手的话，通常他的桨是不可以直接伸过去做干扰这样子。那这样会造成相当大的危险，万一敲到手指，这可能都会骨折啦。对，所以这个也是在规则上面不被允许的哈。就是在可以持球的范围过程当中对手不可以直接伸桨、伸手之类的。是，所以这就考验他们。如何把蜻蜓移动到用那个位置去做阻挡？这样是的。那进攻的过程当中，很重要是在于5个人怎么样组织一个进攻的战术，是突破防守者，找出最佳的空隙。是，我们来看一下穿着红色救生背心的春秋大梦刚才发动，哇，这里这个时候是可以是合法的对，他做一个 roll， 把上半身藏在水里面，这边持续往前来抛。一般要能够做出这个爱斯基摩翻滚的话，技术性要相当纯熟。哇，选手们一边要划着轻艇一边还要做这个抛球的工作。这边有个好机会 ，OK， 这边对射门了。那这样子率先取得开门红进账分的就是 SG Autos 对，穿着粉红色背心的。新加坡代表，哇，这个大空档相当不错，对，已经完全在球门下面了。是的，这样对于刚才的这个防守员，他其实能做的事情，防守员的话，他现在一般来讲，他起桨之后不能直接压桨，是太过于前面，那这样的话会造成犯规，会造成，所以他也只能做一个预判的一个左右的挡这样子。
因为现在国际规则现在也蛮保护选手的，当然所以在一些动作上面哈，不可以过于激进跟危险。哇，这里做了一个一个长射的动作。刚才的几个传导是非常流畅的，对，可惜最后的这个射球啊，精准度还要再提升一下。是的。那一般来讲，我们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它是有60秒的倒数计时。对。那60秒之内一定要有一个射门的动作。是。那假如球没有进球门，砸到框，或是被防守下来，那这个时候，假如进攻的队伍继续60秒就重新归零计算了。有点像我们篮球这个24秒进攻的，是的，相当没错没错，哎。哦，不过因为60，而且我们是要又滑，然后又传，所以其实时间上也是蛮紧迫的。对对对，那它主要是为了提升彼此之间的一个激烈可看性啦。是。那过去的话，规则是没有这个限制的啊，那就变成说领先的队伍可能就会在那边对，在那边拖时间了，反而让这个精彩度就变得相当不好看。哎，所以规则一方面在演进的过程当中，也是可以提升我们这个转播或是观众对这一个球赛的一个精彩度了。对。好，现在进攻权还在奥特斯队的手上，这边又有一个机会，5号啊，这一个打在了门框的右侧。不过他们这样比赛进行到4分钟左右哦，大概2次的攻门成功率1半，对，第一次得分，然后刚才那个其实也蛮接近的。是的，因为刚刚出手的时候是被蒋挡出去哈，那所以他现在是发角球，哎，好，现在哇这边做个假动作，动作很大哦。是的，这边尝试，哇这个假动作不错，对，出来了，哇还是被蒋给挡下。现在春秋大梦现在的防守也慢慢的做起来了。好。这边是一个攻守转换，谁能抢到？这边对，这个是非法把持，好，非法阻挡。哎，好，不过球权还在春秋大梦的手上。现在挺球，它本身选手他除了要维持水上的平衡之外，他还要有一个前进。那射门的话，很重要就是要有一个速度。对，速度出来之后，这个时候他的射门的爆发力就才会够。对对对。好，这里再布阵一下，因为刚才春秋大梦的所有选手啊，那个位置都挤在一起，没有拉开，所以他们稍微再缓和一下。所以他们在组织进攻的时候，所以在传导球除了要准，要快，所以射的空门，可惜了，但机会是出来了哈。是的。戴老师对于春秋大梦这支台湾的选手们有什么样的了解？目前的话，我现在对这一支队伍，因为比较没有对比较没有涉猎，哎。因为其实这一次的队伍其实很多都是国中、高中，他们都好像有这种像康桥啦，然后这些大溪高中啦、台北海大等等，好像都是在投入挺球非常等于是很崇尚这项运动的一些学校这样。康桥高中它是完全中学，那他们从国中小学就有了哈，但是小学的训练阶段可能比较少，但一般来讲是从国中、高中开始，那也都是由康桥郑世飞郑老师哈，他一手开始训练。对，那过去他也是国家代表队，是没错，那相当不错的一位选手。那现在就是退居幕后，现在主要还是在带领他们的这样子球队，做一个传承的。是的，是的。那近期的话，近几年康桥实际上他们的实力是相当不错的哈。康桥这一次在好多组别也都是有派队伍出赛的来出赛，透过这样的实战来比赛我相信对于平常在学校里面练习那个能够收获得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是的，是的。那过去他们学校里面，他们很重要的是在于是，他们也有所谓的要出国留学，是有加分的。
那有一些相关的一些经历哈，是国手资历等对，都可以对他们在推甄方面都是有加分作用的。好，这里春秋大梦有机会做假动作，球权还在手上。哇，在翻倒之前把球给丢出去。好，这边现在重新组织一波，重新组织一下，对，还是走比较球到了一个进攻范围，他们才会出手，他们没有做太冒进的远距离尝试。是的，好，这里被挡下，直接被封奖了哈。好，这边现在的这个自由球权，现在前面做一个快攻，3号跑在前面，哇，这样子就形成了一个单刀的机会哦，后面在追，3个人包上来，哇，戴老师怎么来看刚才3号的这个状况？3号选手他现在抢得一个先机啦，对，那主要还是要透过他的队友，长传的位置是相当精准的，所以才可以造成这一次射门的机会那现在3打1的过程当中，所以防守的球员他现在不敢太过于激进的去封奖，他也只能稍微对。那所以这个过程当中，再加上这个3号新加坡这位选手，他经验也相当丰富，是，所以他也是往球门的上缘去做瞄准、去做进攻。是的，因为过往如果观众朋友在看篮球赛，如果是刚才那样3夹1的状况，那个身体的接触度或许早就把那个人给夹住了。是的，但是因为这项运动为了保护选手，包含这个奖这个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所以我们在这个身体的尺度把控上是比较克制的。这是规则范围保护当中。对，刚才那个就很明显。是的，好，那这样子 ，Altus 现在取得了2比0的优势。是的。那挺球运动本身过程当中，它现在除了传球、控挺，那还有很多时候在这个互相组织进攻的过程当中，这都要相当的一个熟练，所以平常的训练也要很到位了哈。所以在正式比赛的过程当中，他们就很容易能够发挥哈。真的，我觉得这项运动真的是蛮忙碌的哈，就是要掌控的技巧很多。是的，又有蜻蜓的技巧，然后又有一些球类的这种组织跟投射。是，对。那像在禁区的过程当中，很重要就是要卡位了哈。哇，春秋大梦一个绝佳的单刀机会，哇，相当可惜啊！对，在控球下，对，没有拿稳。这就是我们说的停球技巧像我们看足球赛，有时候那种长传，然后前方如果是像梅西这种控球技巧很好，哇，那个球落点下来，停的是纹风不动，相当好。停球也是相对有这种长传的时候，就考验选手的基本功，怎么把那个球停的又快又稳。是，对，刚才春秋大梦可能前点的选手，他可能在判断他的速度所以在接到球的那个身位上，他的就比较没有那么好处理那个球的。哇，不过这边做了一个长射，对，一个突袭哈。对，当防守球员还没有就定位之前就找到见缝插针的机会。是。好，看一下这里，哇，直接一个，他刚刚是在做一个眼神假动作的。人家是这个 no look pass， 他是 no look shot， 对，假装要传，但实际上是射门。好，现在是上半场的时间。哇，打得2比1。是的，这样的分数在挺球里面算是很接近防守战吗？还是现在目前来讲的话，算是防守战，偏防守战。对。OK， 因为要制造一个很有效的一个机会射门，实际上这个。坦白讲是并不容易，因为本身在禁区里面，假如10个人要在那一块6公尺范围内，那本身船艇它3公尺就已经占了很大的空间了。那所以现在选手，假如他的技巧很好的话，他就可以透过艇的碰撞，就是把他的位置能够清出来，然后制造队友的一个机会，这个是相当重要的。所以我们通常在进攻的过程当中，它跟足球的项目有点雷同哈。对。它就所谓的有一些前锋、中锋、后卫这个概念站位这样。对。
确实跟足球还有包含射门的那个感觉哈有点相似，只是说在挺球里面，选手们是用这个划桨跟挺来做他们腿部的一个延伸的感觉。是的。好，那在这个中场短暂的2分钟休息之后哦，下半场就会再来进行。那刚好选手也可以讨论一下刚才一些优缺点。对优缺点，其实分数是蛮接近的，因为刚才春秋大梦的那个长传很可惜，是的，基本上已经对那个到手的已经到手的鸭子就飞了，对，没错。有时候在比赛的过程当中比较紧张，所以在持球的过程当中难免会有一些失误啦。是。选手在控挺的过程当中，除了要保持平衡，又要有一个发力的动作哈。对，所以他们几乎都是透过脚踩稳之后的挺这样。那几乎都是靠上半身的力量，没错。所以他们的 muscle 像胸大肌啦、腹肌这个部分，对，都是相当强壮的。因为这几天我们在那个台北大巨蛋，现在有国人非常关注的这个世界棒球12强赛，我们看到投手们其实在投球，哇，那是全身从下肢肌群整个带动到上半的一个力量的延伸，是一个连贯动作。对，没错。但是在我们的挺球，因为你的下半身是在挺里面，是的，所以很依靠对你的核心跟你的这个上半肌群，像刚才老师说的状况。所以看他们在丢球的那个动作很大，是。好，现在两边对下半场兑换位置，由春秋大梦由左方向镜头的右方来进攻。好，这边慢一拍，不选择进攻，继续做传导，机会没有出来哈，所以宁可多导球。哇，做一个远距，对，被挡下来。因为刚刚这一个动作，它主要是静止的动作，所以那个力量比较不足。是。今天假如是船体能够先出发，有一个速度，那这个时候他出手的力量就会相当的不错。一个偏上配合2打2，8号有，哇，漂亮，这个机会就做出来了哈。是。这个主要回防的速度稍微慢了，是，让前面。新加坡选手找到一个空档了，非常漂亮。是的，他做一个高抛，因为刚才如果是做比较平线的传球，就会被奖挡住了，对，会被奖挡住。所以他在掌握队友的位置跟速度感哦，可以看得出他们的默契。是的。好，速度感，哇，可惜了，对，射飞了，这高度稍微高了一点。但刚才的那样的一个进攻节奏，戴老师觉得是合理的一个出手吗？只要现在选手第一个他本身的臂力够，对，再加上他的速度，那这个时候他有信心的话，还是可以做一个尝试的。好，这一次选择传，哇，用桨停球真的是。这个也是要平常要去揣摩练习的哈，整个角度跟力道的把控是，有些人停起来就是卡卡的，有些人停起来就是特别的丝滑，是的，相当的顺哈。对，好，现在禁区的选手来了哇，相当不错，对，这里做一个勾射，是，这样春秋大梦就再追回了1分，避免落后持续的扩大。哇，这个勾球不错，来自7号的翁江伟。现在裁判也有一点对，在确认分数。是的。这次的赛事因为有3个。比赛同时在进行，其实在场边也是派出了非常多的赛事的相关工作人员来协助。是的，那过去的话，像我们早期在参加的话，通常只有一个场地，只有一个场地啊。对。那戴老师可以跟我们观众朋友介绍一下，说一个比如说轻艇的赛场，我们场边需要几名的裁判，或者是这种相关的？一般来讲，我们现在是主审、副审各一啦，哈。各一。那左右的话会有
各一个线绳。 OK， 对，所以这样子整个基本裁判的话，通常会到4名。4名，哇哦！好，现在假如能够突破到禁区里面，他的机会就蛮大的哈。对，像他刚才这样子杀到全都是敌方的防守阵营中，那防守者因为不能做太大肢体他们只能用挺去把对方的位置给挤掉。他现在选手的话，可以透过在水底下划桨的动作，对，把他的艇能够固定在那个位置。那现在有经验的选手的话，通常他会透过艇，能够再下压到对方的艇下，然后让他没有支撑力。这个时候就可以把禁区的船艇稍微支开，是这个时候制造机会。像刚刚那个机会直接得分了哈。对。看一下这里这个机会 pass 相当不错。对，他把整个人的身体都拉到很后面了，是透过核心腹肌的力量跟背肌的力量，直接来做一个全力射门。是。SG Altus 在这个出手的成功率明显是对，是目前看起来是表现优于春秋大梦。这个就很可惜啊，这距离也够远哈。对，所以要射门进门也不容易。3号的李时珍做一个长射，对。我们在说这个挺球，是外形看上去有些像排球，但它的质地跟重量重量的部分，成人的部分大概是在68克到71克之间。那像女子的跟21岁以下的，大概就是65到68克左右。对，所以球的大小也会稍微略差一点点。然后它的大小相信也是设定过，因为我看到选手很多这种单手抓球，直接就可以抓了，对，他需要有抓球的这个动作，所以在大小设计上也是。那它看起来有点像躲避球的概念跟排球的一个概念，但是它主要上面的纹路，是可以让你的手能够稍微比较，因为它中间的缝隙比较大，所以比较能够吸住。对，了解。因为假如你是光滑面的话，在水面上的话，它是持不住的。是。对，所以这个挺球就跟一般的水球项目的用球很雷同。刚才 SG Altus 有一个罚球的机会，但是很可惜，防守员冲出来阻挡了这个进攻。好，这个会造成一个犯规因为你在出手的过程当中，后面不可以从后面去做干扰。对，做干扰。所以防守者他是会相当注意这一块，不然造成犯规的话，就会直接是6公尺罚球。是。好，球权还在春秋大梦的手上，看一下他们怎么组织这一次的进攻。因为时间所剩不多了因为你要组织一波，还有2分的落后呢。是。不过我看他们不疾不徐的，在后防线的3位后卫就这样子在互相的传导的感觉，等待对方。不过我看 SG Altus 也是蛮以不动来应变因为他们作战经验相当丰富了。而且现在他们是领先的，所以时间拖得越久，对他们来说是越好。还好就是说有60秒进攻的限制所以他势必要出手的。对，球没球现在刚好被阻挡下来之后是落在界限外，所以这个时候要发角球。这个就很像足球的规则。是，我们说挺球真的是糅合了很多运动的项目在里面。是。那一般初学者在接触的过程当中，他当然要有一点懂得水性。是。那在水中的过程当中，他就比较不会害怕。那再接着就是要学会怎么样在艇上保持平衡。是。
好，时间1分1秒的在流逝，现在就考验考验春秋大梦。真的好，这边做假动作。这个禁区人太多了，还好哇，在里面塞，在下方的进攻，好可惜直接塞在奖上哈。对，有时候在禁区就是这样子，哎，那个大阵仗过程当中，一翻两瞪眼的结果。好，这边快速的攻防转换之后 ，SG Altus 前方8号，在。哇 ，OK，他很有耐心，防守员直接封盖了。对，可是他的出手时机点我觉得蛮好的，他没有第一时间出手，他是缓慢几拍，等到艇移动到了他更有利的位置之后，他再做一个时间差的出手了哈。不过这就是春秋大梦防守员做的很好的，给挡下来了。这个就守门员要相当有经验了哈。那这个也是空门的机会哇！刚刚防守球员不晓得为什么没有在禁区做一个 stand by 动作啊？在默契要先把禁区的选手先扛出去啊！这个时候对，你看他被那结果后面的对4号上来的补位太慢了，是的。好，那这样子 SG Altus 的领先已经有3分了，然后比赛即将进入到最后的1分钟。看起来胜利的天平现在已经是站向垂向了 SG Altus 我们的新加坡选手这边哈，再加上这一次的传球失误哈，所以要反攻反扑的机会几乎是微乎其微了。因为毕竟新加坡选手要到台湾来取经的话，一般来讲他们也要具备一定的实力哈。当然。而且我赛前查一下他们的资料，其实蛮多都是代表新加坡的国家代表队，国家代表队是的，对。好，剩下最后的10秒钟。我们看这样选手有做一个手的推动，这样子在这项运动里面是主要是肩膀侧身的部分，这个是一个合法的一个推动。那假如你是在正前方推的话，这就是不犯规的动作哈。好，这样子中场比数是5-2，由 SG Altus 拿下我们今天转播的第一场比赛的胜利。是不是请戴老师给我们讲评一下这场比赛你看到的内容？主要新加坡的选手，第一个他的经验是相当丰富了哈。那以他的成员来讲，也是有些相当多的一个国家代表队，所以在经验上实际上是在优于我们春秋大梦的。对，那春秋大梦他现在是体能上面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毕竟这些选手也是身经百战。当然，那只是在于他们的制造机会是比较弱的。是，那所以他分数上面就有一点小落差了。这是我们现在看到几个比较重要的点。那刚刚春秋大梦那个快攻漏死掉，那个是相当可惜的。太伤了。对，在士气上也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打击哈。好，不过这次大家齐聚一堂，以球会友，当然就是比完之后，大家也都很有风度的哈，就在做这个击掌跟切磋的动作。对，稍微好，那我们在场边要进行整理，然后等待下一个组别进场。那观众朋友先休息一下，我们待会回来。
的现场，现在第2场比赛啊，我们看到的2支队伍，刚才是 Altus SG 来自新加坡的队伍，以5-2击败了我们台湾的春秋大梦。那第2场呢是 KCIS A 队康桥对康桥来对上基隆高中。基隆高中本身它也是一个传统的挺球发展学校哈，是过去也孕育出不少的一个国手的一个摇篮。那现在康桥现在主要有郑世飞郑老师在带领，所以他们也有一些好的选手啊，也当上国家代表队了哈。所以这2支队伍在国内来讲，应该都是常常碰面的，所以彼此都很熟悉了。是的。好，刚才是我们看一下是成人组别，然后这个是高中生，我们来看一下，直接就起奖相当不错。哇，这个抛完之后，哇，接的位置也很好，而且6号前面帮他卡住了位置哈。是的，所以在禁区占有很大的一个得分的关键了哈。今天能够抢得先机禁区的先驱的哈，是相当有得分机会的哈。好，刚才就由穿着红色救生背心的基隆高中率先首开纪录。好，现在这个黄黑色的康桥，看看能不能发动反攻哦。2号摇摇晃晃进去，自己选择出手，被挡下。这次在公开男子组，康桥派出了 KCIS A 队跟 B 队，兵强马壮，是的，是的，很多人数可以派，是可用之兵很多，是啊。好，刚刚这一个传球失误哈，造成了一个基隆高中一个机会。对，前点哈，来，哇，这边很好，打了一个。这个3号选手他不贪功了哈，对，完全不贪功，然后加上制造机会给队友，从后方这样跟进哦，非常漂亮的一个拖车。你看假动作之后后抛，完全 wide open， 轻松的得分了。对。基隆高中的班底，一般来讲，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应该国手几个哈，对，所以他们的那个经验默契也相当好。好，这里禁区毕竟没有机会哈，对，那要等待自己的 partner 在禁区里面能够开出一条路，制造一个空档机会再倒球，这个得分机会就会比较大。好，这里要来发角球。那一般来讲，我们在发角球的过程当中，选手通常是要先将球高举过头顶，示意。这个时候就算是让大会工作台这边的计时也可以直接启动。有点像足球要先举个手。那现在是得力的状态，所以裁判他会示意球继续进行，不要让他耽搁了让这个比赛突然中断哈。反而该有机会得力的机会这个时候就是让比赛能够持续。好，这个是碰撞了哈。碰撞了。对。那所谓的可能就是在挤的过程当中，扛进去的过程当中，可能造成了冲撞到所谓的防守员的球那个船艇，那这个时候就会被判罚直接球权交换。我们说这项运动比较常见的犯规，大概就是非法碰撞跟非法用脚这2个状况，比较容易出现。是。像这是合法的，这就合法的一个推动，对，只要是肩膀侧身这个部分都是被允许的。是。也增加一些身体的对抗然后刚好也考验被推的那一个人他的控挺能力、平衡能力。对。
有些你推他就像那个不倒翁一样，是做一个 kayak roll 就转回来了。是的。好，这边有一个机会，哇，可惜了。对，哇，基隆高中的防守非常的扎实啊。是。现在选手的装备过程当中，现在等于是好像是一部水上摩托车啊，所以整个船艇加上桨以及装备加起来，大概也要10万左右哦。这整组的费用下来要差不多10万。对。最贵的应该就是艇吧？对，目前来讲最贵的是艇，没错。它现在材质也提升了哈。对，因为随着这个科技的进步，是这运动用品的材质都变得更轻，然后更坚韧，这样。是的。所以他们在操控的过程当中，就相当的灵活哈。哎呦，这个是相当有技巧的一个射门哈。他做一个高吊，打到上面的这个门框之后，回弹入网，角度都算得很好。哇哦，打上框哈。对。像比赛进入到剩下最后的4分钟，基隆高中现在是3比0，不断的对攻防两端都把 KCIS 陷入到一个比较尴尬的局面。是的，这一次又是一个失误的传球哈。往前抛，1打2，好，这个持球相当不错。不过这次。防守者给挡下来了。是的。不过刚才他投完之后，他在跟场上那个示意是，他大概是想要反映什么？主要是有犯规的动作，但是裁判的角度是不是有看到或怎么样？这个他是在跟裁判 argue 一下。那一般来讲，既然是有裁判的话，我们要完全尊重裁判的判决啦。而且加上这个分数的领先有点大，所以裁判可能想说就让比赛顺的进行这样子。这有时候也是要看裁判的那个眼力好不好哈。哇哦，这个动作有一点像跳弹球一样哈，直接戳在那个桨上面，对，然后再反弹过去了。是。球的质量够，所以被挡下之后，它还是有一个折射的威力。是。刚刚就是可能这样子啦，有碰到他的头。实际上，那个船艇在后面是有稍微接触到前面这个进攻选手的艇，是。但是整个桨跟压的动作是没有那么严重了哈，所以再加上那个灰色体，是，再加上那个裁判那边的角度是看不到后面这边的。所以有经验的裁判的话，他们就可以把这一个直接做一个判读出来哈。哇，这个传的比较后面，队友要往八股去拿一下啊。不过因为现在领先的蛮多的，所以这1分钟的 shot luck， 其实基隆高中也完全不用急啊。是。非法碰撞了哈，这里所以就是把球权转换。好，康桥，我们看一下他们能不能在这一波进攻顺利破蛋，这样也可以增加一下比赛的精彩度了哈。是。他们这场比赛目前几次进攻稍微照进了一点。是。好，所以刚才应该是那个读秒的时刻表，现在是不是有些问题，是 lost 掉了哈？对，现在完全是要看记录台这边。好，他这样是上半场已经就结束了，对，是。好，那我们就等选手们2分钟中场休息，他们讨论一下战术，因为目前基隆高中4比0的领先是有很明显的优势，所以看康桥下半场回来会做什么样的调整。观众朋友，我们先休息一下。
下半场的比赛，第一波的球权掌控在 KCIS 手上。看一下2分钟的讨论之后，这些康桥的选手们来做一个什么样的调整？哇哦！在这个包夹中强硬的一个出手啊，造成了防守队的犯规哈。哇，这个有了，对，有了，在球门的左下方，他笑笑的看着他啊，这边有一个比较好的机会啊。哦，他刚才做一个抛桨的，这个是犯规的动作，不能用抛桨去阻挡。哎，对，但康桥还是把这一分顺利投进，得分的是1号的陈伯安。这样有1分在手，心理上会比较踏实一点。对，哇哦，这个勾射很强劲啊！这个相当有经验的选手哈，自己都觉得不好意思笑开怀了。哎，完全没有想象这样出手也能够进球了哈。他有点像那个公园篮球阿北那个，是的，是各种勾球的动作都出现了，都可以，还是可以投进这样。是，太厉害了，对自己也很有信心啊。是。好，下半场回来，现在2队是各有1分的进账。那就看这个4分的落后劣势，康桥最后的7分钟左右能不能把握？好，这边再给，哇，对，传到陈腾，好，赶快去抢回来哈。好，2人配合，哇，这里还是一样出界了，所以现在还是一样发角球哈。确实，在打这种阵地战哈，也是蛮折磨人的。是的，他需要的体能啊，然后相当高的哈这个强度，尤其是在禁区里面，要随时都在发力。哎，因为为了要抢个位置哈，所以他是手劲要相当的强啊。好，这次的进攻尝试最后还是以无果告终，那这样就赶快滑回来，要转换成防守了，因为基隆高中的攻势很快啊。这个位置站得相当好，对，而且他们基本上只要2个人哦，在前场就可以创造很大的威胁了。是，你看刚才就是一个3号跟10号的一个短传的一个搭配，然后4号防守球员他因为是背对进攻球员的位置，所以他这个防守的品质就没有办法做得太好。是的，没错。有时候禁区我们就完全要靠自身的力量，所以有时候看选手的身材啊。大概就可以知道说谁在底下会占有比较大的优势了哈。好，回传一下。像在禁区没有机会的时候，我们通常会将球导到外侧来，然后重新组织下一波的进攻。对，这里又是让1号，他大概就是埋伏在球框的左下方。对。
我们要提升我们的那个进球力量的话，通常在传球的过程当中，传到自己的 partner 手上，通常都会造成有一个前进速度。那我们看到就是船艇的后面水花，假如很大的话，一般来讲它的速度就够快。那这个时候，假如机会来了，他射门的机会、得分机会就比较高。好，持续是掌握在康桥的手上来发角球。这是他们这一波攻势的第3次尝试，还是由1号来进攻吗？这个是在禁区里面，有发生了一些状况。是的，所以球权交换。然后因为后方刚卡在禁区的所有人，现在才慢慢来做一个回防。不过基隆高中也完全不急哈，是，对他们有分数的领先，所以前方的控球员其实也慢慢的控着，然后等到后方的队友们都跟进之后，他再来做一个组织。是。好，这里角球发出，红色救生背心的基隆高中，现在有6-1巨大的领先优势啊！是，哇哦！利用这种大幅度的晃动来占据有利的位置。是，对啊，然后用这种水面的水浪也去影响一下，哇，非常会善用场地特性。是，那现在康桥这边，他主要一个是球门防守球门，那另外4个人就要把位置卡住，不让进攻的选手找到机会。这么看，他们这一次这个成功的防守。好，现在造成犯规的话，就是我在传球，我手可以1公尺范围内可以持球的过程当中，现在基隆高中结果是升奖出奖了。对，这个是很危险的一个动作。所以裁判也马上吹判了。是的。7号，这里做一个回点。好，现在禁区只有自己在带，哇，自己选择射门，这一次把握度就很棒了。是的，好，来自 KCIS 的4号李坤汉，现在防守员完全没有起奖的一个意识哈，所以他干脆就直接射门了。因为确实在刚才的那个得分里面，康桥做了不同于他们前面几次得分的一个节奏。是的，对，因为他们喜欢传到那个球门左下方给那个1号做偷袭，对，几次都是这样，所以他可能也没有想到，4号会突然来一个奇袭，突然来一个，哇，这里完全就是个人能力的展现，没错，哇，基隆平衡感相当不错，对，平衡感，他利用这个挺进，慢慢卡进到一个进的位置再做个人出手，强大的个人能力，是，对。好，这场比赛也进入到最后的倒数阶段了，要做一个最后的尝试吗？有，哇 ！OK， 还做了一个，对，是，这个是相当有自信的，是，哇，太厉害了！在篮球场上看到的巴特比特，在水面上也复制出来了。你看，轻松一抛，哇，整个而且投的蛮准的，是厉害。是。哦，这个身材相当结实，非常魁梧哦。这样子，这场比赛我们就恭喜基隆高中，以巨大的领先优势击败了康桥。是。确实这场比赛他们整个不管是在战术的体系上啦，还是选手的个人能力上啦，都是优于康桥高中的哈。那主要基隆高中里面他们的成员是国家代表队的班底比较多了哈。他们里面就有3位是参加这个世锦赛的选手。世锦赛的，是。那你看，我们上场是5位选手，他占了3位，对，所以这个比例优势上面就已经经验上面也是优于康桥的哈。刚好也是看透过这样比赛的经验，让
康桥也可以来学习一下国手们这种个人能力跟怎么配合。是的。好，那我们场边进行休息，待会回来会进行到下一场比赛。大溪高中高南教练4A 4路排找阿飞老师。今天在我们的微风运河有3个场地在同时进行蜻蜓水球锦标赛的赛事啊。然后我们现在即将在第一场地转播场地要来进行的持续是公开男子组的赛事，由 CPS 队来对上 Shark 运动空间。CPS 同样是由我们的郑世飞教练带队啊，包含这一次他率领了刚才看完的康桥，也是他的这个学生，所以这次带了非常多的选手来参与。那他以前呢也是国手，在2008年的高雄世运哦，当年这个蜻蜓水球他就是代表队之一，然后现在转为幕后之后，持续在把这个蜻蜓水球的对于这个的热爱跟他的技巧做一个传承。今年赛事公开男子组一共有9支队伍啊，是这个报名组别最多也是竞争最大的一个组别。那公开女子组高中男、高中女还有国中国小组就也都是很精彩，但他们的报名队伍就大概是4到6队为主。现在我们所看到的 CPS 哈，这过去老国手班底了，老国手班底，是的，是的。那现在我们镜头带到这一个，也都是过去以前常征在挺球界里面的，像3号这一位就是吕清宪，CPS 的老板哈。那本身他也是当家中华队当家的射手了哈，也是参加很多届的世锦赛。哇，我们看到刚才在基隆大杀四方的选手，现在在场边来当对裁判团队哈，大家也是一边比赛，然后一边这个做其他的角色来为赛会贡献。主要是这个也是有点像国际世锦赛的概念了哈。他们主要就是各队要派比方说县审或者主审这个概念。好，那假如我报名世锦赛的时候，通常都要随队2位裁判，一同出征。那这个过程当中，
不然的话，他主要我们裁判群也是不够的，要服务这么多场次，是，哎，也只能透过这个方式哈。等会这一场球赛会相当的精彩哈，主要是两边的选手过去，像 Shark 这个运动空间里面的名单，像简正言哈、宋典阳这几位也是过去还蛮优秀的一个选手哈。那现在他们一个是年长了哈，一个是比较青壮，所以这个过程当中，但是年长的技术经验会比较丰富，是，默契也会比较好。那 Shark 这边的话，过去也有几个不错的选手，那体能上是不是有比较大的优势啊？哈，那我们等会就拭目以待。是。我这里的名单显示哦，这个 Shark 运动空间，他们大概有5位选手是今年2024世锦赛 U21 的代表。OK，那所以都是后起之秀。是的，那比较年轻，所以体能上是占的比较大的优势啊。但是经验上可能是我们的 CPS 看看能不能发挥经验的优势。是的。所以我们来看这一场球赛哈，是不是精彩度应该是不错的。哇，这个假动作很厉害，连我们的 cameraman 都被骗到。现在主导禁区里面是不是要能够制造空间，这相当重要啊哈。两边的攻防都很激烈，是，动作都很大，然后准确度也都很好。是，现在禁区角是巩固的好，那进攻的机会相对的就比较不容易达阵了哈，只能透过长射来制造机会。好，球权持续在蓝色背心的 CPS 手上，他们打得也很有耐性啊。是，不急。一个高抛，对，做一个强弱边的转移，中线的进攻。这个射门感觉软弱无力啊，所以没有办法突破防线。但是因为防守者的桨把球给碰出界，所以持续还是在 CPS 手上。是，好。哦，这个是已经弹出界外了，弹出界外了。这球门球哈。好，这样子攻守终于转换了，换着这个穿着白色背心的 Shark 运动空间。他们刚才几波都成功把 CPS 给挡下，可惜看看这个机会来了，但是没有出手哈。哇，这一球哇，挺 lucky 的哦。是这个是7号的简正言哈。对，简正言。简正言这位选手哈，之前刚开始接触的时候也是在小学阶段哈。当时的外号叫小胖哈。现在看起来一点都不胖。是的，对，非常的这个很 fit 的感觉。是。哇，刚那球虽然被对方的桨给碰触到，但是折射之后还是弹进了球门里面，应声入网哈。非法用桨哈。所以这空间的位置很重要。哇，所有人塞在里面哈。是。所以这个桨的压桨幅度不能过大这个是当家射手吕清宪是所以他的射门经验相当丰富，而且他完全不急，他刚就是用停把位置卡好之后，是，对，简单在门下做一个，主要是抛射，对，往天花板那个概念直接出手射门哈。吕清宪选手在2022年也是伯明翰世运的代表啊，是。
当年2009年世界运动会在高雄举办的时候，他也有参加，啊，也是当家的一个主力选手哈。可惜了哈。对，想闪过3支桨的防守，是，对，不过最后砸在了门框上。CPS 的传导，球员的位置都站得有一定的距离，是，所以他们在空间移动感、空间感有拉出来。哇哦，这边也想做一个勾射，对，勾射，杀一个出其不意，但这一次的准确度稍差一些，是的。但很可怕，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要给你来一手的。是的，是的，神来一笔，这个很难说哈。好，这个防守相当不错啊，低估了防守者的奖，被前方的奖给挡下。哦，对，这里不行，这样子，对，岸上的裁判应该有示意一下，他可能认为他从后方去做干扰了，在持球状态下了哈。像我们现在镜头看到这个1号选手，现在这个黄腾辉，现在也是在玉成高中任教，他是在手上哈。对，这个他认为他从后方这样给你抄掉，对，有点像偷袭的味道。对，果然是大前辈，对，都会透过一些动作哈。去争取为自己有利的模式，只是刚好这次被线神被裁判给看到了，是，对，只能苦笑了哈。有时候吹场次的裁判哈，无形当中会有一些压力在，因为他们可能也都是这个代表队的国家代表队的队友，对，是。只是说现在当裁判，当然就是用最公正无私的，是，对，即便是队友也是照抓不误，没错。我们通常在安排裁判也会避嫌啦，也会注意到这个问题了哈。一般来讲，我们靠近记录台这边的裁判是主裁判，啊，对面的一边是副审。好，机会出来了吗？没有，传球失误了哈，传球失误，对。好，这里 CPS 快速的推进。好，交给后方的吕清宪。是。哇，做一个哇，他这个是直接想做一个长传还是长射的动作？哇，他的臂力高，对，艺高人胆大。是。他过去在比赛过程当中，也从中场也有直接射，因为我刚才想往前丢，我在想他是要传还是要射，但后来看到球框的那个位置，应该是要做一个长射。是的，这个简正言这一位选手，前方9号的个人单刀没有问题。这个简正言传的位置相当不错哈，制造了队友的一个射门机会。看一下，哇，这一球传的真的是。相当到位，对，而且球就停在一个非常舒适的位置哈，让他这个顺势冲线之后接到就一个顺势的投射，是，所以一攻一守过程当中哈，这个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快攻的机会是不是能够被主导？没错，这个相当重要。哇，这里也来攻一下，是。这也是有点推射的感觉，是，对，他不是用正方手，他是用反推的方式追进了 CPS 的追平分，在这里。
哇，这场比赛两队在攻防的品质上是势均力敌的哦，所以现在上半场最后的不到1分半的时间，现在双方还是焦灼在2-2。哇，这球投的很有力，对，力道相当不错。虽然弹出来，但是球权还是控制在 Shark 运动空间的手上。哇，这边做一个翻滚。哦，不过球权转换了，是。往前丢，这边，哇，好可惜了，对，这个是哇，是可能紧张了，是肌肉僵硬着。哎，刚才还为了谨慎，他也是用双手，是的，像女生投篮一样中线这样子去做一个抛射，但是砸框了，还是砸框了。这回防要快哈，真的，不然的话啊，这球的射到墙了，对，射门也受到干扰。上半场结束倒数10、9、8、7。好，这样第一场地已经在进行最后的倒数了，应该也没有时间尝试进攻了。是，哇，这样子双方上半场激烈的攻防，刚才那个门前 CPS 有点可惜啊。是的，是的，对，所以他们没有办法再得1分，那这样就是以2-2。是把这个胜负悬念留到下半场再来看。不过这场比赛真的是蛮势均力敌的。是的。好，观众朋友，我们先进行到2分钟的中场休息，下半场稍后回来。好，这一场由 CPS 对上 Shark 运动空间的比赛啊，两队刚刚在上半场可以说是有来有往，然后攻守呢都有一些亮点的演出，所以双方在上半场激战到读秒时刻，还是没有办法难分轩轾，对难分轩轾，所以下半场这10分钟，我们来看一下哪一边可以获得胜利女神的青睐。哇，每次看到这种双方在争抢冲线球的时候，真的是很这个危险性也相当高，这应该是整个比赛里面这个 intense 最强烈的一个时刻。它需要速度要爆发，所以过去在比赛经验过程当中哈，也曾经看到哈2位选手为了争这一片球，直接挺就撞到下巴了。是，所以我觉得要派出冲线球员，他一定要学会怎么保护自己在冲线，即便你没有抢到那个球权哈，你如何做后续的保护自己的动作？是没错。所以我们现在选手身上穿的救生衣哈，它里面的泡棉是有一定的厚度，是。好，下半场双方更换进攻位置，所以现在往前滑。蓝背心的 CPS 现在由右方往左方攻，前面一个1打1没有问题，相当不错。对，这一次有把握住了。是的，是的。刚才也是一个前面的单刀，然后对错失的机会。是，这主要还是发动机啦哈，还是靠3号的吕清宪选手哈制造了一个长传。他这里这边自己往前抛，是做一个
带了一个 C 队长的臂章。是，好像我刚看有些球队有带，有些球队没带哈。一般来讲都要带，都有一个。啊，这是哇，相当不错哈，这个角度相当犀利，是个人实力的展现哈。是一个中距离的攻门，是这次有效果。看准之后瞄一下，假装要传，然后就出手了。对，他其实是在骗那个挺移动的距离，哇，这都是他的战术经验了哈。这个选手的个人经验相当丰富。哇，这球被阻挡下。非法碰撞，球权交换了哈。一般来讲，得分机会比较高的，通常这个时候因为都没有防守，对，没错，他就做一个远调的尝试，是，这个准度没有掌握好哈。但是也不乏是一个尝试啊，因为对方已经是零空门的状态，是。就看进攻选手没有把握这一个最佳时机了哈。这里攻防的交错哈，利用挺跟讲做肢体的延伸，是对，然后给自己占据有利位置。这边来看一下吕钦宪，哇，这 partner 都没有在看哈，这相当可惜，直接砸到后脑勺。哇，这里前方就是一个很舒服的反快攻，又是一个单刀了，是轻轻松松抛进这一分。哇，那就是刚才 CPS 很伤啊，这个配合之间的瑕疵之后，自己没得分就算了，然后还赔上了1分的感觉。是看一下前方 ，Shark 的9号，轻松抛进这一球。是，面对2个奖的阻挡，还是做一个投射的尝试，是被挡下，自己捡回来。好，这个7号，这个就是那个谁，郑世飞哈，郑世飞，郑老师，对，现在这个年纪还在场上，真的相当不容易哈。真的，他又带队又比赛。是的。这边做一个抛投，那高度太高了，高了，对，球门球。在 CPS 里面，现在主力到他3号，吕钦宪，然后10号是陈荣达，然后再加上7号的郑世飞，这几位选手过去都是国家队的老班底啊，所以其实这项运动如果没有出什么大伤，其实职业生涯是可以打蛮久的。是的，主要他们的经验值是相当丰富。以及配合默契上面发挥的相当好。是。那再来就是经过长期的一个训练过程当中，他的身体素质是相当好的。这唯独就是体能可能是他们的最大罩门了哈。那假如是强度不是这么高的话，他们是具有绝对优势。是。这个这种常年累积的经验跟默契哈。是。这球虽然砸框，弹得很远，好球。对，好，
这边终于做了一个转换了，哇！这边想做一个大抛，一个大传，结果直接被挡下。是啊。但裁判示意是 shot 的球权。是，他们虽然叫做 shot 运动空间，但他们的这个背心前面是一个狮子，我以为会是一只鲨鱼。这个主要是他们开的一个健身中心了哈，所以用这个名称来报对。啊，鲨鱼哈也很适合这种轻艇水上运动，这种凶猛又很灵动的这个形象。是，哇，这个用桨停球啊，非常的沉稳。非法挺碰撞了哈。这个传球太大意了，直接被挡下。是。这不应该犯的错误了哈。哇哦！是。4号这一次自己在中线利用滑桨速度挺进之后，然后自己来做一个尝试。还用这个身体的前晃，哇，相当不错的一个射门哈。对。哇，这样子 ，Shark 运动空间就在这几次的攻防里面的一些把握住 CPS 的失误我们现在慢慢把分数领先喽。前方的这一点，看谁可以抢到。好，没有问题。哇，这一波连得3分，哇，瞬间就把比赛给带走了。一个有效的防守，制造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快攻机会哈。我感觉 CPS 在下半场他们的专注度应该有下滑啊。是，体能上啦，我觉得这个主要还是在体能。是。哇，现在这样不到1分钟的时间要追回3分就很难了。是。所以也很急啊，长射进攻啊！这个禁区这么好的机会哈，这个也是过去。场边已经在进入最后的倒数了，看来这号的胜利就是由 Shark 运动空间可以板上钉钉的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我们也看到比较代表年轻这一端哈，他们利用这个 CPS 在下半场专注度下降的一瞬间，打了一波3-0，然后最后确定了这个比赛的胜局。好，我们也恭喜 Shark 运动空间。那因为比赛其实这2天都非常的密集，所以大家也要保持高专注度哦，这样才有机会走到最后的决赛。是。好，那我们这个比赛场地会进行场地整理，待会回来会来带来 KCIS B 队跟冬季联盟的比赛。观众朋友休息一下。
今天我们在微风运河进行的113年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啊，这个有非常多的赛事跟组别，然后持续在现场的3个场地进行。那即将上来的是公开男子的第3场比赛，我们会看到这个 KCIS C 队。抱歉，是这个 B 队来对上冬季联盟。那 KCIS 他们的 A 队稍早也是有出赛国立基隆高中，也是康桥学校的班底哦。这个学校在推广蜻蜓水球这项运动是非常的积极的。那今天的赛事，您可以透过中华民国蜻蜓协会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以及大家的老朋友 Hot Sports 跟动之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都可以同步收看。然后在周6的上午，一起来为这些选手加油。我原本今天周末还有点担心，这个正在南方蠢蠢运动的天兔台风会影响到我们北部的状况，不过目前看起来是还好。我们也希望这样的好天气可以继续保持下去。对。好，双方现在冲线来抢前面的这一颗球，好，好控制在康桥 B 队，对康桥 B 队的手上。他们这场比赛穿着的是白色的救生背心，好，这边作为第一次的攻门尝试，被对方的桨给挡了下来。一个前点的长传，这是非常相信队友的移动能力，哈哈，在配合上出了一些瑕疵哈，太过自信了哈。不过队友还不错哈，还是把这球给掌握回来。是啊，冬季联盟这场比赛穿着红色的救生背心。哇哦，这边做一个攻门尝试，被1号的守门员给挡下。是啊。刚才有跟我们的郑老师聊说，其实选手现在他这样一整套装备下来，大概要10万块左右，差不多。对。包含艇啊、桨啊，现在最重要是在于艇啦，艇的部分的话，除非是 CPS 这一边啊，它现在主要是在国际上面也蛮多国家队也在使用这一套。是的，那它的设计是有经过台北市立大学运动器材科学研究所这边有帮忙做一个研发。是。所以在流体力学上面是一个相当不错的一个艇哈。那现在再加上现在的材质哈，几乎都是卡泵的哈，所以整个硬度啊，然后这个轻量啊，很适合这个选手。那头盔的话，你现在看到也是几乎都是整个都是卡泵的。OK， 是都是非常高级的材质。是。好，现在场边在做球的这个调动。是。可能刚刚球的大小拿错了哈。现在在置换。好，我们的主审裁判持续在跟记录台做万无好，什么东西都确认好没有错之后，好才可以正式开始。对，是。这个射到框之后反弹出界了哈，所以球权现在交换到康桥手上。
艇跟桨一定都是配套吗？还是不一定？可以自己做选择？可以自己做选择，是。现在在国中端、高中端，一般来讲都是这些器材都是靠学校做集体的采购了啊，然后让选手能够在课余之下能够学习啊。那确实这不是一笔小费用，是的。这项运动的这个成本跟门槛也是有一定的程度哈。是，那当他们成绩越来越好哈，可以在比方说全民运动会获奖之后，那他们会有一些奖金，是，他自己就可以开始增添哈，升级他自己的装备，是，或者好成绩啊，也可以争取一些赞助。是的，是的。那过去刚开始，艇球能够在国内发展的，还是要靠吴文达理事长了哈，他大力赞助，然后让这个运动项目可以发展到今天哈，是相当不错的。在理事长的推广之下，还有许多的校方这样也是大力支持，才让有来更多的人口啊，可以来从事这项运动。是。不然确实像老师说的，这样光是你要找场上有10个人，这10套装备就100万了。是的，过去温达理事长是完全是全力赞助啊哈。那像如果现在他没有任何背景的观众朋友，他如果看了今天的比赛，他产生兴趣，你觉得他是有什么样的途径跟管道，他可以来做一个这样的体验或尝试呢？目前的话，在我们这个微风运河里面，它有所谓的有厂商，他们就是租用这个场地，他们开一个夏令营这体验的方式，对的短期营队的方式，让一般民众也能够尝试这个。那再加上现在有像海洋独木舟的方式，他们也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去体验呢。那至于艇球的部分，可能这要有十足的人，然后去完全去参与。确实，因为这是一个场上5对5的比赛，是对，不是说你一个人就可以玩的，对对。确实，他要成立的条件是比较难的。是。哇，比赛上半场这样已经过了一半了，现在2队都还是没有办法得分，尚未开胡，是。这个王兴国吧，这个是冬季联盟了哈。冬季联盟，那兴国这位选手过去也是21的青少年的国手哈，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康桥，刚才做了好长一段时间的防守，现在球权转换之后，看看有没有办法为这场比赛先打破这个僵局哈。是，对。哇，差一点，对，砸在了下方。是，哇，你看这前点的这个对于球的控制哈，比起前面那种国手比较多的队伍，确实在成熟度上有个稍微落差。对。这里急了，产生了一个犯规。这边又有状况，所以对。所以又回到了冬季联盟的手上，这边做一个抛射，终于有了，打破僵局。这是王兴国选手兴国刚才讲到他就有所贡献了。是那身材也相当不错了哈，又是一个左撇子，对。很多运动项目里面，左手的选手都有比较有优势。没错，因为对方在用桨，他的那个惯性也会不一样。对。哇，这边做一个翻滚。
球还是牢牢抓在手上，只是能做一个推滚，他也要来做一个翻滚。哇哦，他持球超过太久5秒，了，对，嗯，所以球权要转换。对，所以他刚才的那个推挤动作其实是奏效的。是的，因为如果选手对于这个翻滚的技巧没有掌握很好的话，你很容易就持球太久了。这个翻滚名称我们叫做爱斯基摩滚对，的，爱斯基摩滚 （Kayak Row） 是。哦，那个我看有些国外选手做的很顺的，哇，是那个可以做很多的战术应用的。是他等于是可以短时间把球藏到水面下这样子，时间但是不能超过5秒钟了哈。这有些基本动作上面是自己可以去练习的，对对对，就可能平常因为选手你要凑齐10个人比赛比较难，大家有时候时间上，所以平常自己的话就除了是练这个轻艇部分的基础动作，是，对。我发现其实微风运河近几年也许多人在用这种轻艇的运动，也是蛮蓬勃发展的。他现在像是早上的时间，一般来讲都是在练竞速，也是在这个场域练，也是在这个场地哈。那竞速的部分，他们现在大概就分 K 艇跟 C 艇的部分。K 艇跟 C 艇，跟我们这个艇球的用艇上会有什么样的差别？主要一个动作模式，像C艇的话，它是踩跪姿的。哦，跪姿艇。对对对，所以用力的方式当然比较趋向龙舟的方式。好，上半场进入最后的10秒倒数，这里应该会尝试做一个最后的来攻击。哎呀，差一点，对，不然又是一个buzzer beater啊。不过他出手节奏还蛮稳的，他没有急于出手，到最后一刻才出手。好，那这样冬季联盟就带着1-0的些微领先优势，要进入到中场2分钟休息，看一下下半场回来，这个战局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好，下半场比赛回来，我们现在的主任裁判要把球给抛出，下半场的真相。好，第一波进攻球权由冬季联盟拿下，他们刚才在上半场读秒阶段有一个非常接近的 buzzer beater， 但可惜最后是打在了框的下缘。是，对，所以现在1分的领先优势也不算多 ，KCISB 队还是有机会。首先还是要先做好基本的防守，然后才会有一个机会做反攻。这里连续的在对他做推挤，但是球权还是牢牢的掌握在手上。黄兴国，他一边滑一边在讲话，不疾不徐哈。KCISB 队哈，康桥的班底，可以看到选手们看起来都比较稚嫩一点。是，
年龄层比较小，也可以透过这个比赛哈，提升自己的一个经验呐。对。这个都是每一队成长的过程啊。是哦，这这相当对可惜哈。想打一个出其不意，是。对。因为毕竟高中生为班底跟成人的话，他实际上在肌肉的 muscle 上面，没错没错，就有一定的落差了哈。当然，我们观察这个选手的体型哈，其实跟我们刚刚前面看到的几个公开组是也是有差。是这种国手几十年的哇，那个累积了哈，累积，所以整个肌肉群的发达程度就不一样了。包含你看他们射门的那个速度，力道，对，也是有差别的。但就是各个阶段有各个阶段的课题，所以就看 KCS 能够透过这场比赛有什么样的学习跟成长。是，哇，这个停球停在了桨上，弹得有点远，不过在争抢的位置上，4号还是把握住了。年轻选手来讲，持球的过程当中，当肌肉会比较强硬，然后也比较紧张。不像实际经验丰富的一些老选手来讲，他们在持球的过程当中就比较能够发挥掌握哈。哇，这一球有机会了！来，前方的5人防守状况下，冬季联盟的10号摆进了这一球，一样是由这个王兴国送出发动的传球。好，现在东盟2分在手，那 KCS 还在努力寻求破蛋分。通常我们挺球在选手比赛中，教练是有办法下达指令的吗？他是左右两侧这个位置会有一个教练指导区。那他通常的话，他在比赛的过程当中，通常光是专注在球场上面，几乎没有办法去注意到，对，没有到注意到那个那个教练的一个下达的一个指令。那通常都是在中场休息的时候下达。是的，所以我们刚刚有看到这种带 C 队长臂章的人哈，他就是可能在这种场中扮演一个教练延伸的角色，是去提醒队友们该怎么走动，对，走什么位置，所以其实选手上了场之后，就是只能依靠自己跟依靠队友了，对。所以彼此之间的默契要相当重要。对，毕竟这个不像篮球可以叫那种短暂停，可以下达非常密集的这个战术指导哈。是，对。刚刚制造了一个6公尺发球哈。这样子这一颗 penalty 就终于帮助 KCS 能够破蛋哈。这个罚球其实命中率就蛮高的，是因为如果打在上缘讲，其实以选手的高度来讲，他要举到那么上缘是不容易，就不容易了。当然你可能也要承担打上缘的那个的失败几率这样。现在球框下缘离水面大概是2公尺，2公尺，对。也因为选手这个防护面罩都很密集，所以其实佩戴眼镜出赛也是没有问题的。是我们看选手在头盔里面，其实还蛮多是戴眼镜的选手这样。一般的话，通常都会戴隐形眼镜。戴隐形眼镜，对。哇，这里有点敲到是有点麻掉。毕竟它是有器材的运动，还是有一定的这种碰撞跟危险性。是的。看一下刚才的状况，像面罩的部分就是防止这桨叶直接戳过去。桨叶现在也都是卡泵材质居多吗？多数都是卡泵。对。有时候我们在防守过程当中，有时候是直接桨叶跟桨杆中间直接就断掉了。断掉了。对，那个力道太大。是。
其实讲的那个边缘哈，其实因为为了这个风阻系数，其实也是蛮锋利的。是，所以我们在选手在比赛前一天，我们会做一个器材的一个检验，对，符合安全标准的时候，我们会贴上贴纸。是，对。好，东盟持续在做门前的进攻。我们看到这个组别哈，明显比起前面几个组别，在节奏上就会比较缓慢一些。对，是。像比赛的流畅性，这跟主审这个控制整场的这个经验值也是相当重要的哈。不过现在双方2比1啊，所以最后的这个2分半左右，其实是还有悬念的。是，对。那如果双方在上下半场是战成平手的话，比赛会进入到一个延长赛5分钟，然后我们是采所谓的 Golden Goal 黄金进球制。是，对。这跟路上的一个5人制足球哈，那个运动概念有点雷同了哈。一个只是在水上，一个是在陆地上。对。因为船艇的长度大概3公尺，所以它能够驾驭灵活度上面就不容易了。又要随时要保持平衡，又要做出动作哈，所以这个困难度是相当高的。是。哇，这边做一个直接用桨叶哈 ，paddle shot 是高级动作。是的，是的，在世锦赛曾经有德国选手直接就是用这样方式得分的。德国现在也是这个我们说挺球全世界 ranking 最高的国家，是他们的男女都是很厉害的排名。对。所以对于整个挺的这个基础动作已经到炉火纯青的境界，讲究一下他手的延伸，他可以直接用这个桨去做进攻、球权的进攻，这样，太厉害了。哇，这里，这个很可惜哈，都还是把握度差了一些。所剩时间不多哈。所以康桥 B 队应该好好把握这个30秒。最后30秒，他们有没有机会上演一个追平分呢？是的，我们来看一下这最后关键的20秒左右。哇，开始倒数了！哇，这传球不知道传到哪里去了。机会就没了哈。对。好 ，OK， 这样子两队还是比较生涩一些，但在透过比赛也都是经验的成长。这样最后我们就恭喜冬季联盟以2比1些微的优势战胜了 KCIS B 队。的。
好，我们公开男子组的赛程，现在下一场要进行到的是来自新加坡的 SG Autos 来对上国立的基隆高中，这场就很有看点咯。因为两支队伍在稍早的初赛都是以胜队的方式继续的在往下走，包含一个是有很多的新加坡代表队的成员，那在国立基隆高中这边其实也有很多中华队的国手，所以会是一场势均力敌的较量。好 ，SG Autos。刚才在场边的时候，我在外面走动的时候，刚好我就看他们的选手进来，哦 OK 对，然后他们的那个里面的衣服是就有新加坡的一些元素，这样是说哦，这次是来参加的外队这样，是包含在女子，他们也有一个 Black Merlis， 也是来自新加坡，对，所以也为我们今年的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增加了一些国际性，这样子。是。以往过去日本队也有派队参加，派队来参加哈。那日本队的实力也相当不错。是。那现在这一场的主审应该是这个过去国家代表队啊，陈荣华吧？刚刚是 CPS 的陈荣达吗？陈荣达是。外号大包了哈。大包。因为他之前的名字不是这个哈，就改了名字，所以叫不出来了。所以这也是其实很难得哈，平常大家选手各自练习，然后难得这样齐聚一堂，一起比赛，然后一起来做交流的一个机会。因为这是他们的兴趣，所以他们无形当中也都会排除万难啊哈，对，来参加哈。是连续2天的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现在参与的队伍相当的多哈，从小学到国中到公开，戴老师一定是深有体悟啊，因为您也在这个圈子这么久，然后观察从早年呐，可能整个资讯跟各方面的管道还没有那么多，然后一直到后来这个运动的推广，到现在越来越多的参赛队伍，这个成长发展空间整个都已经是相当不错了哈。好，双方的冲线目前看起来是对基隆这边冲的比较快，拿下了第一波球权。这2队的参与就感受到那个强度了，对，就有点像在亚锦赛。好，不在混乱中 ，Autos 夹下了这一球。我们现在让刚才基隆高中第一波进攻哦都没有机会做射门的尝试，球权就转换了。是，我们有时候可以从水面上哈，他们在移动的过程当中，那个浪的起伏就可以知道他们对。这里先做一个挺的，先把位置给卡好。卡好。像在禁区的过程当中，卡位的过程当中，通常是将船头先压在对方的那个挺下，是这样比较能够。哇，这个对新加坡选手这个掌握度非常好，相当不错。一击必杀，出手就有。是，对。包含他们用的桨跟他们里面穿的这个衣服也都是 CPS 的，所以其实品牌在做这个推广真是。现在目前挺球界里面呢哈，真正一些厂牌，对，以目前来讲 ，CPS 在国际上面的知名度还算高的，是。像在澳洲，过去也是有选手退役下来之后。他们也是朝这个事业去发展，对，自创品牌。
哇，打得很有耐心，但是是在禁区冲撞的过程当中，可能就是碰到了一个那个守门员哈，所以这个时候就马上球权就要转换。对，很可惜哦，现在基隆高中都还没有这个出手进攻的机会，就发生了2次的球权转移。是，对。哇，他们是有经验，也是有实力，所以就看这个耐心程度。这边又被 Altus 给拿了1分，突破了，是。进球之后快速的回防，好看一下，连续3个点的短距离传球之后，给中线的位置，2个队友帮他把这个距离给卡好，对，所以是很有团队精神的一次进攻。可惜了哈，这一次的射门。好，球还在手上，还有机会。运气相当不错，对，运气不错。这边再做一个后点的进攻，但是被对方的1号守门神的奖给挡下来。对。摇晃一下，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哇，这边终于开张了，对，是的。主要在禁区能够抢到先机哈，位置卡住了啊，空间出来，这个时候射门的机会就大增了哈。对，而且这个角度打得也够高，让对方的奖哦没有办法碰触到，这样子，基隆高中就扳回了1分。是，毕竟队伍中还是有萧伟成、简少宏跟赵子欣哦3位这个2024世锦赛的代表选手，所以其实以阵容上来讲，也是现在国内的一时之选了。是的，对。主要还是要先把防守做得扎实了哈，包含前面2次的这个犯规，是让对方无痛的攻守转换，确实是还可以提升的部分。是。好，新加坡他们很擅长这种短距离的2到3人的小组短传，对。60秒进攻时间内，只要有出手射门的动作，好，这个又抢回球权的话，那是就可以持续的，对。好，这个是一个失误哈，对，所以球权马上转换，看这一波，对，基隆有没有办法把握了哈？新加坡给的这个机会是，哇，直接做个大胆的长传吗？哇，很有自信，也送的位置很准，送到了队友的手下，可惜了，不过还好，对 ，rebound 还是在手上，这边3号有个机会，但是对他接的时候角度比较没那么好，哇。凭借个人出色的得分能力哦，是。虽然在第1拍的出手并没有那么掌握度，对，掌握度还做了一个翻滚，但起来之后还是可以立刻保持住平衡。我们再看一下刚才，好，你看他接的时候其实有点远，所以已经转了一下，好，救回来之后，啊，也是一样做一个小幅度的推射，相当不错。哇，2招挺都已经卡在一起了。现在挺进可能就不要架在对方的防水盖上方哈，那个时间过久也会被吹判的哈。所以我们防守的阵容上面，一般来讲都采用8字防守哈，所以这个时候就要看进攻的选手他站的位置，我们要怎么样把他的位置清开，不要让他在正中间球门正下方得力，哎。
哇，这边掉球了对啊也是又是一个短传的是，并没有配合好。好，基隆高中的快攻，看看这一对，波有前面大概没有机会是一个3哈？打3的状，哇，这个是危险动作对，有哈个危险动作出现了。啊，这个直接是 penalty。好，我们再透过回放看一下刚才的状况。是这一个后方面，嗯，哎是，他等于是有点用桨去干扰他接球的手。因为手跟球的距离在1米范围内，我可以接到这是个过程当中哈。那防守的球员不可以用桨出桨，对对对，这个样子啊相当危险。好，我们来看一下这球 penalty 没有问题。是，嗯，出手的进对度也相当的高好哈，。靠着这个罚球，现在基隆高中取得超前分喽。这就有点像足球里面的12码罚球对，的12码原罚球，理是一样的。对，哎基本上这成功率很高。是啊。所以实力在伯仲之间的时候，这个球赛的精彩度就相当好。好，比赛进入最后的1分钟了。双方上半场的过招算是势均力敌了，是嗯，只是也都有一些瑕疵出现。是，对，就看谁的掌握度比较好。我相信他们等一下稍后中场休息的2分钟会做一些调整。是，对。好，进入到最后的读秒阶段喽。看看是不是可以掌握这一波最后的攻势哈。8号哇，两个人在争抢这球的时候发生了激烈的争夺，那就没有机会出手了。是的，对。好，那这样基隆高中以3-27为领先。我们先进入到中场的2分钟休息，回来看看这个台湾对决新加坡的比赛会有什么样的后续发展。好，这场由来自新加坡的 SG Altus 对上我们台湾的国立基隆高中。啊，两队刚刚在上半场有来有回，那也都有一些瑕疵，给了对方这种比较好舒服的进攻方式之后呢，基隆高中是刚才靠着门前的一个 penalty 哦，就取得了超前分第3分。所以我们看看下半场做了一些短暂的调整跟战术部署之后，后面这10分钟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在冲抢球的部分，依旧上半场跟下半场都是由我们基隆高中给拿下。先攻的机会，好看一下。禁区现在都没有人哈，对，所以只有倒球到外侧来，找寻机会了。
第一波进攻打得非常有耐性哈，反正有1分钟的 shot luck， 不过就是也是要把时间控制住，对。好球 ，nice pass， 对方也是好防守，是。哇，连续被对方的1号守门员给挡下哦。第三波看一下，再给。哇，密集的攻防，看来真的是都专注在他们的这个动作上面啊。好，那或许刚才不断的从这个镜头的上方的攻势都连续被 Altos 给挡下之后，看一下基隆高中是不是可以做一些辩证的尝试呢？是。后方3位球员，3号、10号跟8号，有点在做后场的传导啊，这边还好，对，有点冲过头，还好没有对方的防守球员在附近啊，不然可能那个球权就要没了。是，现役的选手通常一定要有一定的速度了哈，他才有办法做一个很有效的一个攻击哈。哇，这一球在 lost 掉了，对 ，lost 掉了。好，新加坡现在他们要3打2哈，现在就看基隆高中他有没有办法做一个回防。哇，这边想直接做个尝试，结果门前有人，经验老道，对他可能刚刚发现那个状况之后，马上就回撤了。是，对。不过老师，我们这个运动就不会像足球一样有所谓的越位的问题了啊，没有，对，没有有越位就没得玩了，太难了。是，对，所以就跟美式足球一样，只要往前丢，前方有人就可以直接进攻，对，不用说还一定要在最后一名防守者的前方，是offline。是新加坡又有一次机会，是哇，砸在了艇上，很可惜哈，又错失了一次反攻的机会。对，这手这控艇就有很多的学问了，是，光是控艇这一项动作，哇，这里时间差哈，时间差。基隆高中的8号，这一次练个第2拍的进攻。骗过了新加坡在门前的2位防守者。我们刻板印象是一定要要有一定的速度或是一定的爆发力才有办法将球射进球门哈。但是我们在球门正下方的时候就要用一些巧劲了哈。像这个时间禁区里面几乎没有什么动作，是都在休息状态。等发动进攻的时候，这个时候对一阵混乱，哇，一阵混乱，对，被蒋挡下来之后哈。在下半场回来，基隆高中确实在部署上啊，还有在防守强度上的提升确实让 SG Altos 遇到了一些麻烦。是，nice shot。他们现在的落后也持续在扩大。是。所以我们这个经验值还是比较丰富了哈。这球他先把这个扣在自己的身体上，再做个观察，是，然后等到到了他的范围之后，就是一个轻松的出手。是，对。
过近几年，其实，在很多的比赛项目，我们看到新加坡虽然不是一个说人口很大的国家，但是他们在奥运啊，还有说很多运动的从事人口表现上面对，其实也都不错。是的。现在训练一般来讲，我们现在都讲究科学化训练。是。所以无形当中也让各项的运动实力都可以提升起来了。像我们挺球项目也很希望能够争取在奥运的项目之一，但是ICF 他们现在主要已经有2个项目在这个奥运项目里面。是的。所以目前我们挺球的最高殿堂就是除了世锦赛之外，世运也算是一个。是。对，就大概是这2个舞台。这2个比较大的一个舞台。奥运还是主要考量到的是观众门票的收入啦。所以近几年比较大的就包含2022年的伯明翰世界运动会，当时中华队是以第6名坐收。是。然后还有之后2025年会在成都也会有世运。是。到时候老师作为这个选训委员，这边也很多的工作量要开始要进行了。我们当然是要挑到一个一时之选哈，最佳的选手能够代表国家出赛，这是首要的哈。好，下半场回来，基隆高中把整个攻防的强度提升之后，打了一波4-0的攻势哦。是。对，所以现在 Altus 也陷入到下半场回来的一个得分荒，没有再开张的状况了。然后随着时间1分1秒的流逝，现在胜利的天平哦，也是不断的在往基隆高中这边在做倾斜。是。毕竟我们的优势还是整体来讲还是胜过新加坡啦。对。但是也很欢迎哈，他们这一次远道而来，是对啊，然后带来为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增加一些国际性的交流，这是蛮难得的。是。有时候他们过来的话，还是要搭配他们自己是不是能够排假。当然对。那公司也能够配合的话，他们就比较有意愿来这边。是。刚好台湾在疫情解封之后，其实我们的国旅也是很需要大家来多多消费，对，所以透过这样子来参加蜻蜓水球的比赛，然后顺便做一些观光行程，大家的交流蛮好的。是。好，这样比赛进入最后的倒数阶段，应该是很确定会由基隆高中收下胜利了。是。对。这样中场比数是6-2，我们恭喜基隆高中。对，基隆高中透过下半场回来后，整个发力，然后就把对手的分数给甩开了。是。
好，随着比赛的进行，我们下一场男子公开组的比赛将由春秋大梦来对上台湾 Moelu Kunuku。这个蜻蜓水球的历史啊，其实可以回顾到19世纪晚期哦。当时它的雏形是出现在这个大不列颠地区，在1875年有一本杂志哦，就以 Polo on the Sea。就是这种水面上的马球，在描述这个运动，对，但比较这种现代化的框架出现的时候，要带到1970年，当时伦敦办了一场 National Canoe Exhibition 的展览哦，才让这项运动正式进入到大众的视野，对。然后随着现在后来的不管世锦赛也好，世运也好，也这样透过转播，现代的转播，让更多人认识这比较少见的，对，我们也是这个蜻蜓整个生态里面其中一个分支蜻蜓水球这样子，不过其实台湾很早就接触这项运动了哈，因为在1994年那个第一届蜻蜓水球世界锦标赛，当时在英国的这个 Sheffield 举行的时候，其实台湾就有派员去参加。是的。那当初我们对这一项运动实际上刚在摸索，所以我们的船艇还不是这个材质的，那个相当重，一艘大概还要大概20公斤左右。哎，光是带出国的时候，好那个都是很头痛的。以那个年代来讲，是。对，然后后来随着整个赛事的发展啊，还有整个规范的统一啊，是慢慢的整个演变进步了。哎，好，两支队伍，主审还没到，对，我们在场边在等待主审裁判，因为在比赛也都会由主审跟线审来服务，那线审也会是这个今天有出赛的队伍来轮流担任，是对。刚好选手也利用这段时间来做一些场地的磨合。好，我们可以看到主审裁判现在正潇洒的走进来。主要是裁判刚刚比完赛，对，要换装一下。对，今天大家也都是对，又是选手又是裁判的方式在参与这个蜻蜓水球，大家难得齐聚一堂啊。是。春秋大梦在稍早的比赛，应该说转播的第一场，我们就有看到他们的表现。对，那台湾某 L 是目前在我们的转播镜头中第一次亮相。对，我们待会看看
双方会有什么样的演出。那台湾某 A 路库努库呢，他们里面也是有选手是2024年世锦赛的成员哦，对，胡君汉。OK。好，来看一下第一波的球权哈。春秋大梦过去段彦宇、杜之玉啊，这2位选手过去成绩也不错。对。好，春秋大梦的机会，看一下。哇，这球进攻被挡下。球没拿好哈，4号，该属于自己的球，结果一个失误哈，就把球又送给别人了。哦，这一球就完全空间出来，就是他跟守门员的1对1了。但摩维鲁的守门员都还不错，技高一筹对，技高一筹，把这些可能的得分都给化解掉。春秋大梦持续的尝试，很可惜哈，这传球经验值要视野要再打开一点，哎。不然辛苦防守的成果又转换了哈，很容易就把机会给送出去了。对，好，现在终于轮到他们的进攻，也不疾不徐哈，后方撤了2个人在做这样的传导。哇，直接一个远吊，这是从上方哈。所以这个射门的那个劲道是不够的了哈，所以就造成这个失误了。好，左下方这个机会来了哈，来1对1，哇，这一次有了。很可惜，防守者几乎还没到位啊。对，让这个守门员自己一个人孤立无援在对抗，不过确实是有打到奖的，打到奖之后再一个折射改变方向折射进去了，这样春秋大梦就先拿下了这场比赛的开门红。是。这也是哈，在这个姿态的把握上，并没有跟队友太好的配合。传给你的时候，他是一个背对他的姿态，是啊，所以马上就又给了对方一个机会。主要他们操控艇的经验对，这技术还没那么纯熟，所以就比较容易造成丢球的状态哈。所以让刚刚给了春秋大梦一个空门的机会啊，对，2比0。那包含在这个球的掌握度上面哈，火候也是还要再加强。是，对，台湾某一路要加油啦。所以基本动作哈，平常就是要再加强哈，加油。好，春秋大梦又一个轻松的空门单刀，因为毕竟这一个项目是一个团体的一个项目了哈，所以彼此之间的默契也是相当重要。
不过平时选手有些是学生身份，那有些是社会人，其实大家都有自己的家庭跟事业要顾哈。是，你说平常要凑出时间能够团练，也是不容易的。对，除非有绝大的一个兴趣在，才能够坚持，是坚持这样子。那也要得到家人的一个支持。比赛来到差不多上半场还剩下3分半左右，摩威路队真的是缓慢的，对，不急不徐的，找不到进攻的机会哈。对他们似乎还不在那个比赛的状态里面的感觉，默契上对还有待加强。哇，这里尝试。3分领先在手，就打得比较浪一点，是直接来尝试看看了。是，延续之前的话题了哈。那现在像 CPS 里面有一些老国手了哈，他们现在都已经在工作了，甚至他都已经开始栽培他的下一代。是，小朋友的都有接触这样，是。这边终于有机会了，是，对。进球的角度还像看一下，相当刁钻哈。9号利用前方哈，有一个6号在前面帮他卡位，是，自己把握住自己的射门，这样为台湾摩威路拿下了第1分。不过小朋友在成长的过程中，他这个随着身高的提升，是他换艇的频率会很频繁吗？一般来讲不会啦，因为小朋友的那个艇实际上都没有专属小朋友的艇，对，一般还是用到成人这个部分，对。它只是说成人艇它里面会有分尺寸，对 ，S、M、L 这种就是依照体型加那个垫子的部分去。初学者一般来讲，刚开始也不需要用那么好的艇，是，对。我们现在看到这都是大家已经是比赛用的最顶级的部分了，对。那如果我们说就是以一般你这种业余式、兴趣式的来从事，是，如果我们用一个最省钱的方式来做，它大概这样一整套采购下来。也是大概也要1把块吧，也要1把块。是，光是艇的部分可能就几千吧。它是用塑胶艇，是。还说如果这个二手市场的交流密集度够嘛？如果比如说选手提升之后，主要他卖掉他的旧的装备，然后我来做一个接手这样子。这个目前是有这个二手网站的哈，但是他们通常都是可能成人的艇，然后淘汰之后是变成高中生、国中生去接手。OK， 对。对，这样子在初学者可以用比较低的门槛是去购买到装备，对，啊，不然还没开始练的话，先花一笔。是。上半场结束倒数。好，上半场很快来到倒数阶段，真凶大梦有着4-1的绝对领先，因为台湾摩威路确实在选手的配合度上感觉比较生涩一些，对。好，那我们就进入到2分钟的中场休息，待会回来看一下两队下半场会有什么样的进展。
113年全国轻艇水球锦标赛 Canoe Polo Championship， 这个周末2天哦，在我们的新北微风运河进行的赛事。现在看到的是台湾摩耶鲁对上春秋大梦，目前春秋有着4-1的领先。微风运河其实现在也是新北市民非常大家来这个休憩啦，或者是从事运动啦，很密集的一个场域哈。是，包含我们现在看到蜻蜓水球，包含像快艇冲浪、是宽板滑水，他们也都是在这一块进行。然后岸边啊，不管是骑自行车、慢跑的这个运动人口，其实都可以看到出近几年大家利用这个很好的场域，在做这个体育方面的运动这样子。因为现在国人也追求健康了。对。好，今天在微风运河有这个赛事哦，也很多驻足的民众哇，大家很好奇，比较少看到这样子在划着艇，然后再打一个球类运动的，对，大家也都好奇驻足下来。是，对。那现在透过线上直播，也都可以这个很容易的欣赏到现场的状况。是，主要能够让这一项运动能够更普及哈。对。好，这球被挡下，然后前方做一个反快攻，做一个反快攻的机会。后方也没有任何一个防守球员。哇，这一球的把握度就很 OK。是，对，春秋大梦持续的在扩大他们的领先优势。哦，很有自信哈。过去南港高中的选手。所以他们早期发展的时候，除了要滑竞速之外，也要兼着打艇球。艇球，就可能就是艇类的运动，就可能从事1到2种。是的，是的。这一球的射门质量没有很好，被挡下，然后这边又有一个机会，反快攻了。对。啊，又是一个单刀。这种得分模式真的是很舒服。但是对于防守的选手来讲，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伤害。没错，没错。所以就是不断的在打压台湾摩耶鲁的信心。是的。刚在赛前的这个教育宣导，我有听到大会的工作人员说，在明天的赛程哦，如果2队的分差在5分以上，包含5分呢，就会不进行停秒的动作了。OK， 对，就主要让时间能够走得比较快一点，走得比较快，没错，避免影响到下一个场次的时间了。因为毕竟现在这个天兔台风也持续在往我们靠近，虽然说这2天目前看起来在微风运河的水面状况都还是很舒适的，对，但我们也希望能够把天候的影响降低到最小，对。是。刚也有跟戴老师请教，就其实因为水上运动都会湿，所以其实一般的雨势是不影响进行的，影响不大的，对。好，这边有一个空档机会，但自己溜球滑掉了。有时候选手要能够瞬间能把握那个机会，要果断呐。好几波的传导。
没有机会的时候，我们对就是直接让球能够重新回到外围哈，重新组织下一波的进攻。但也要注意一下 shot clock violation 的这个时间，对，1分钟。那当然，如果你有出手，即便没进，这个1分钟会重算。是，但这选手这心里要有一个码表，就是在算时间这样子。对。啊，这一球发生传球之间的交代不清楚，对，那就给了摩维鲁有反攻的机会。对，不过他们的速度也是慢慢的缓慢来推进，因为现在基本上川州大梦已经做到一个1对1的人盯人了，所以他们没有太好的时间做冲刺，在前方马上又发生了转换。啊，一个抛射，对，被蒋给第一拍给阻止下来，对。好，川州大梦来开脚边的角球。哇，还是一样。对，这个该是属于自己的机会哈，就溜球了。是。所以传接球搭配的默契上是相当重要的啦，所以一支队伍哈，这个成立的时间啊，包含他们训练的配合的密集度啊，也都会反映在他们场上的表现。是，有些就是好像一个眼神你就知道队友要做什么了，那有些就是要等队友的球传出去了，他才是意会到哦，原来你是要传给我这样子。对，这个平常的默契要相当重要。好像他这个技术成熟度就是不够的哈，所以才表现出来在移动位置会比较缓慢。对，整个在接球跟停球的基本功。好，被两个给包夹之后，哇，这个双人包夹后方，刚好也用这个挺的位置去帮队友给后方的追随者给卡住。对，没错。这样川州大梦的领先就来到7分了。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领先7分应该是你今天进行到目前比赛看过领先分数最大的一场的一个分差这样子。那老师这么多年的这个从事这项运动，你看过最大的分差在这项运动里面是出现几比几？一定要说吗？啊，没有，那个超过15分哦，超过15分以上。因为像全国的全运会里面，对，他们那时候比赛的过程当中，有时候是要算积分的，算积分晋级，所以他每一场的积分要累积，对，所以要累加的过程当中，那强的就会想办法尽量灌越多这样子。是的，是的。那过去早期在全民运动会的时候，实际上，这个分差落差太大的时候，有些队伍是会提前结束比赛。是的，那有时候是为了达到那个比赛的队数啦。对。那像8队才可以有这一项比赛。OK。那所以有些县市它本身就没有发展这个项目。是。对。所以他们实力上面跟落差相当大。是，所以就会跟我们看棒球一样，有个口斗的状况出现。好，那这场差距蛮大的9比2的比赛，我们恭喜川州大梦可以这个拿下胜利，继续挺进。那我们进行场地整理，待会回来再看下一场比赛。
好，在我们的比赛转播场地，下一个要上场的两支队伍是 Shark 运动空间来对上 KCIS 的 B 队。两支队伍刚才在稍早也都有出赛过了。对，那 Shark 运动空间由的郑伟霆教练所率领，也是兵强马壮啊。这个队伍有10个可用之兵，而在 KCIS 同样是由郑世飞教练，也是当年蜻蜓水球的代表国手。然后现在在退居幕后之后，他还是有在比赛，但是也花了很多心力在做传承跟教育工作。是，对。那 KCS 康桥学校为班底的，这次也派了 A 队跟 B 队来参与。当然，两支球队在选手的经验值会有一些落差，但我们就看看比较年轻的 KCS B 队啊，可以从这些大哥哥身上学到一些宝贵的经验。对。这是成长必经的过程啊！是，不要跟比你厉害的人交手，你才会进步。是的，是的。好，那在画面上由右往左进攻的，穿着蓝色救生背心的就是 KCS B 队。每个看起来都蛮年轻稚嫩的，对，比较有那个学生气息。是。要注意持球时间哦。球被奖给挡下，不过还有发角球的机会。是。那颗球跑到隔壁的场地去了，等一下稍微对。因为今天这一次的参赛队伍挺多的哈，没有公开男、公开女，然后包含国中、高中、国小，对，所以大会也是很用心在场边举行的，包含3个正式场地跟一些备用的场地哈，让这个赛程可以顺利的消化。是。哇，在空中直接被拦下。是。好，往前丢一个单刀的机会。轻松拿下分数，直接突破了。毕竟高中生跟社会成人这个选手的身材体型，甚至是还是有一些落差啦。像在国际的世锦赛也是如此哈，欧洲的人种毕竟人高马大，所以他的肌肉线条也是会比亚洲选手来得好。对。我们说现在蜻蜓水球 Canoe Polos 这项运动现在在世界排名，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如果以男子组来说呢，世界现在前3分别是德国、丹麦跟法国，我们可以看到都集中在欧洲。对。那女子组的话，纽西兰、意大利还有德国也是这个比较突出的球队。不错，现在这一场，现在康桥 B 终于破蛋了哈。对，不错哦。KCS， 我相信他们在赛前，当然就一定会有一些设定啦，那就只是看说这个郑教练给他们设定的表现是什么。对。不过在这个时机点，把比数扳成1比1，我觉得或许对他们的设定来说，是还不错的一个情况，信心也会大增的哈。好球！对，那当然 Shark 也就是要继续保持哈他们的鲨鱼精神。是，对。要当一名十足的射手哈，快很准，这是绝对必要的哈。他们稍早跟这个 CPS 的比赛也是打得很激烈。是。
对，面对不同强度的对手，当然可以做一些调整，但就是看他们怎么去设定。好，康桥在后面大概有3名球员在不断的做传导哈。是。船艇在完全静止的状态下，哈，那个动力是比较弱的。对，或者是传球的位置没有交代清楚，是，马上就付出代价了。是的。哎，好，我们看一下 Shark 运动空间，很轻松，直接一个前传。不过大会的记录应该是记录错，现在领先的应该是 Shark。对，是。我们再看他们等一下什么时候修正。是。对。哇，你看这样的强度给他推倒，对。然后哇，这样就掉球了。是。对。这个倒球机会也没有做得很好哈。但这就是场上经验哈，你看，就是透过你这样不断的静态的持球，那 Shark 就会对你去做合理的、合法的推挤哈，是给你上压力，迫使你去做一些思考跟反应。那传球都可以直接点到点，直接到位了，对，直接到位哈，这样就避免了球入水，然后你还要去捡球的那个时间差。对。所以基本动作的练习是相当重要的哈，尤其是传接球是否到位哈，这个也会在比赛中啊直接呈现。好，前点的增强，发生碰撞，果然是用经验哈，用挺的这个空间感去把对手给顶开。在侧边的角度，哈，进球的角度就比较小，所以尽可能能将球往中间送，对，往中间送。对，除非说你的射门技巧真的是非常的高超，你可以在那个非常小的夹角里面打进去。是的，对，也是有可能，因为我们说这个球的特性啊，我们说足球它有一种香蕉球有一个弧线的，对，所以我们以前看到有那种角球，它甚至直接踢出，直接去做射门的尝试。那当然，我们的轻艇球是用手部抛射的，要形成那样的弧线比较难。是，对。这个进攻被挡下 ，rebound 也是被 Shark 给掌握住。是，哇，球打不到。对，这一次自己控球就没有控得很好。啊，这出现了哈。对。好，这样时间就直接走完。Shark 运动空间上半场带着5比1的优势，
要进入到中场休息，确实跟我们赛前预测差不多，两队在实力上是有差距的，但就看可以通过比赛之后获得哪一些成长或者调整，是为之后后续还有密集的比赛来做更好的应对。那观众朋友，我们下半场待会回来。如果要出国移训，通常都会选择去哪里？出国移训啊，有过去的话，通常都是在比赛之前，可能前几天先到，就提早先到当地，对，提早到当地去适应那个是环境空间。所以没有，比如说非赛季期间，然后跟哪一个国家的可能协会，搭配上，目前国内这个部分比较少，是。那很多时候，我们大概知道，国内一些像 CPS 他们会固定到德国杯德国杯去参赛，就以赛代训这个模式啦。好，下半场的哨音响起，康桥班底组成的 KCSB 队，对，上半场有1分的得分，所以看看他们下半场可不可以再达成1分的目标。是。包含很多有时候持球过久Shark 的队员也都会去做合理的推挤，让这些年轻选手去给他们上强度，让他们去迫使他们去做出一些反应增加了一些他们比赛的一个经验，对，没错。球没拿稳好，对，他的那个姿态也是太侧了，对，接球的位置不是那么的舒服，是，对，哇，好客气啊，对啊，因为这场比赛的对手的实力上跟 Shark 运动空间有一点来讲是有落差的，是的，对，所以可以看到 Shark 玩的比较花俏一些，是，刚好也作于他们这个高强度赛事中的一些调试，是。或许刚才哪一个战术如果 run 的没有那么顺利，刚好也可以利用这样比较胜负比较没有那么悬念的比赛来做一些调整。是，对。那对这一些年轻的选手来讲，他刚好也可以适应一下他的心理素质遇到这一些强队的时候，他该怎么样去调整？对，也是一个很宝贵的一个经验。没错，你看他这个利用桨，然后在水面这个浮力的运球是，就是非常的潇洒。是，对。那时候新手对于掌握蜻蜓的基础动作都还没有那么熟悉的时候，他或许桨他还没有办法让桨变成自己的手，他还是习惯是滑到那个位置之后再用手去拿，而忽略了时候用桨的这个长度优势直接去做控制这样子。他们现在主要在先求平衡，先求平衡感才有多余的时间去让自己前进的，对。所以其实新手也是一项蛮忙的运动，因为你光是做基础的这个移动就有很多的蜻蜓的元素在里面，那更别说你还要加入水球的
这个运动是的动作在里面。啊，光是往前滑跟往后滑或者往侧滑这些基本技术要很纯熟啦。好，那比赛也开始变成单方面的屠杀了。是，那应该就是顺着这个比赛节奏走哈。是，对。那就看年轻的小朋友呢，可不可以在大哥哥身上能够学习一招半式啦哈，厚实自己未来的实力啦。我们说康桥国际学校，其实在整个学校还有师生的支持下哦，其实在国内做蜻蜓水球基层推广跟教育这一块是扮演很重的比重。是。也是他们这个康桥校队的招牌之一了。是。那康桥对学生的运动项目，他在1年级、2年级、3年级都有不同的一个目标了哈。据我所知道，比方说登玉山。横渡日月潭，然后环岛骑脚这是台湾人要做的3件事情。是，在康桥，他们在这个部分已经做得相当完备哈。假如一项没有达标，好像毕业成绩就会受影响。对，确实除了就是在书本上的教育之后，也很多是从这种生活中，甚至是运动中的教育精神来融合到整个体系里面。是。这也让他们在求学阶段里面是很难得的一个经验啊。确实，因为在国外，其实我们说很多的学生哦，既是学生又是运动员，他们就是透过在运动这一方面的学习，然后在不管是提升自己的课业也好，还是做人处事的道理上，其实都是有相辅相成的效果。那像艇球的部分，它是一个团队运动，那刚好这个部分，将来选手可能不再当选手了。那他到了职场上面，也可以透过这一个团队合作的经验哈，让他们的职场能够更好。那另外还有一个附加价值，就是他的受挫容忍力是像透过这一项运动，也是可以增加他的抗压性。对，不管未来在职场上啦，或在人生上面对什么问题，都可以透过这种当时参加学校这种团队运动项目的经验。你看，如果在未来职场上遇到这样推你的人，你要勇敢的翻转起来，不要被击倒。是，对不对？这就是运动的附加价值啦。好，又是这样的抢断球之后的快攻哈，对，快攻。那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今天我们的赛事会分为上下2段进行。对，那所以在中午大概12点左右，我们会先进入到一个段落，然后会在大会待会告诉我们的时间之后，再跟您报告说我们下午的场次在几点钟会回来。那也可以欢迎大家持续透过中华民国蜻蜓协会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以及 Hot Sports 跟动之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今天都可以同步收看我们的蜻蜓水球113年全国锦标赛，然后也都有一些留言区啊，欢迎大家可以开放留言，然后我们的小编也会很热心的跟大家来互动跟服务。比赛也差不多要进入到最后读秒的1分半左右时间。那在 Shark 运动空间跟 KCISB 队结束之后，待会我会进行的是 CPS 对上冬季联盟。
也是一个实力上比较有落差的2支队伍，但就是赛程的安排，所以不管是强队也好，弱队也好，就是看看在这场比赛给自己的设定是什么，有没有达成设定。胜负不一定是最重要的，但是就有没有达成自己设定的东西。啊，这球挡得不错，守门员哈，这可惜了，传球又被截走了。对，1对1了。对，看一下1对1。好，上半场的结束倒数。好，最后是 Shark 运动空间以9分的领先优势哦，收下了比赛的胜利。那我们做场边的整理，待会回来是 CPS 对上冬季联盟的比赛。好，我们下一场比赛要来登场的是 CPS， 有非常多国手在其中的这支强队来对上冬季联盟。CPS 包含了陈荣达，包含了郑世飞、吕清宪、黄品汉等等啊，都是刚才我们戴教练有提到的，就是已经在这个圈子里面打滚了非常久的选手啊，里面至少有5位老国手在里面啊。那东盟啊，现在王兴国是过去的21青少年国手，对，所以是2个世代的球队了。是是。啊，今天在微风运河也是有蛮多，不管是选手的亲朋好友啦，还是路过的民众啦，驻足观看，驻足观看一下哈。确实，今天在场边天气是很舒适的，是，对。这位应该是新加坡的裁判。嗯哼。随着比赛进行，也会我们有主审跟县审哦，对，也都会有一些同样今天出赛的其他参赛队伍来担任。这算是青年水球的固定的一种文化吗？主要是跟上国际的脚步在走了，所以这个就是也可以减少裁判在不足的之余的时候就可以人力支援，
刚好就是你又是选手又是裁判，你对于比赛的理解度、会吹判的尺度，这也是一种教学掌握会比较好，会比较好，也可以让整个比赛过程当中会比较流畅，哎，争议性也会降低了。那像在世锦赛的过程当中，通常只要报名的话，那个国家都会有随队的2个裁判，要跟着出发，是。这是我们透过这个现审的衣服，也是来自新加坡，是对，欢迎来台湾玩哈，又来比赛又来玩。好，比赛的哨音即将响起，球往中线抛，双方的冲线队员在抢第一个波进攻，这样是由比较年轻力壮的冬季联盟好拿下第一波进攻。他们穿着红色背心，由画面上的右方往左方进攻。但是要小心蓝背心的 CPS， 每个都是沙场老将啊。是的。哇哦，不错哦！这样率先开张，冬季联盟没有浪费这一次的球权哦。非常干净利落，快速的接到之后，调整姿态，用第2拍的攻势，好，我们来看一下 CPS 这边会怎么来还击。球掉了。你传接球过程当中，只要交代不清楚的话，往往就会发生这种失误哈。此时此刻也是一样哈，同样的。因为他刚才在传的时候，球应该是有碰触到队友的挺啊，所以落点就是没有达到预期。是。来 CPS， 哇，这球被挡下。所以守门员的经验值也是很重要哈。有时候要抓那个进攻选手他们的习惯性啊哈。有些人是在第1拍，有些是在第2拍射门哈，所以时间差掌控上面，又出现失误了哈。哦，让冬季联盟开场有2-0的领先优势哦。我们说场边3位替补选手大概在什么时机点可以做切换？只要场上的其中1名选手，他退出了底线，船艇都要退出底线，全部退出，这个时候他就可以自由。对。那也曾经发生过，就是船艇还没有一个完全退出，那另外一艘艇就进来，这个时候是会被判罚的。是。好，刚才3号尝试进攻的，也是我们 CPS 里面的老将。冬季联盟在蜻蜓水球里面，它的这个赛季的主要的密集月份大概是集中在哪里？他们也大概接近在9月、10月的时间，大概他们比赛的场地好像几乎都在台中市，在台中是南屯区这个部分。哇，这场比赛冬季联盟跟
前一次出赛哦，这个目前对7号这位选手调整的程度很好哦。这个还是那个谁，8号吧？嗯， 8号一个7、8号的配合是。好 ，CPS 这边现在寻求开张，也是做 hand off， 直接人的这种传递球的方式。是，但最后的射门应该撞到守门员了哈，船艇碰到守门员，所以球权也是一样进行交换。那左手的话，目前就是王兴国了哈，王兴国，因为他出手的那个技巧性相当不错哈，尤其是最后发力那一瞬间，手腕发力的动作做得相当好。很可惜了哈，砸到右边框。对，其实也很接近。好，是这边是蓝衫军的，哇，这里从后方冲抢，动作比较大哈，给了一个绿牌。是，哇，这是我们比赛看到第一张牌哦。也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在潜艇快艇的运动，我们比较常见的犯规，除了有非法用桨、非法碰撞，我们还会有绿牌、黄牌跟红牌3。绿牌是先警告你，是。那黄牌呢，你就要离场2分钟。是。那红牌呢，不好意思，就跟足球一样，请你离开这样子。对。所以刚才这个东盟从后方去冲撞抢球这个动作，被我们的新加坡的主审裁判认为，要警告一下。终于突破僵局了哈，也是扳回一城。CPS 这场的强度跟他们前面的比赛感觉不太一样，他们稍早跟这个 Shark 运动空间的那一场打得蛮激烈的。是的，所以精彩度就相当不错。我就像老师说到，其实这些很资深的选手，经验上、默契上没有问题就是唯独就是一整天的比赛下来。体力负荷、体力跟专注度这样子，是，对。所以老将在场上的那个稳定度了哈，是会比较好的。很可惜哈，这球太弱了，是的，对，高度也没有突破那个桨的高度。这就是太小看守门员了。是。好，前点的长传，哇，这个 paddle 停球超级漂亮。是，这刚刚是由那个7号的郑世飞老师发动的哈，现在射门这个是陈荣达哈。是，哇，这一波进攻可以看出 CPS 深厚的默契跟扎实的基本功。看一下往前面，陈荣达这一位选手哈，实际上他在好几届的亚锦赛都是在最后致命杀手锏的哈，让中华队获得冠军的功臣啊。好，不知不觉比赛也进入到最后的90秒钟。哇，又是他10号的陈荣达，连续得分了。是，身材体现还保持得相当不错哈。看一下。也是队友7号队友的郑世飞的一个助攻，对，助攻从后方推车这样进来的第2排攻势。一转眼间分数就追上来了，对对对，其实他们也完全不急啊。是。哇，纠结在一起哈，这边的一个4人
状况。球权是判给了 CPS。哇，吕新宪直接做尝试，中华队老将哈，对，这是此刻就发挥的价值在了。好，这样子就在刚才靠着吕新宪的那1分 ，CPS 虽然一开场有0-2的落后劣势哦，但是随着这些中华队的老将们哦，非常经验丰富，很快就在比赛过程中扳成了4-3。那我们现在进入到2分钟的中场休息，待会看下半场回来，这个 CPS 对中继联盟的后面10分钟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好，下半场的哨音响起。今天透过我们的转播，也邀请观众朋友一起来相挺，蜻蜓的挺。因为毕竟哦，就像戴老师说的，这项运动在台湾是相对比较小众的运动，那平常并没有那么多的机会哦，透过这样的转播途径，让更多的国人朋友认识。对。所以也借由这一次我们的多平台转播，还有戴宪为我们的选训委员老师跟我们的这样分享整个比赛的，不管是技巧也好啦，还有故事啦，甚至是怎样目前这样国际的趋势跟文化，我们可以让观众朋友更了解现在这个蜻蜓水球，英文叫做 Canoe Polo， 在整个不管是台湾还是国际上的发展。是，哇哦！出手动作很大，看起来就很凶狠。是。我们看到这个东盟的进攻主要都集中在8号的王兴国这位左撇子选手的身上，但也是要看其他队友有没有办法也站出来哈。因为我们看 CPS 好多人都可以得分，是，对啊，因为毕竟他们都是沙场老将了哈，经验相当丰富。都太急了哈，急于出手，有时候那个角度就没办法掌控了。对，看一下，除了8号的王兴国之外，东盟有没有人可以再站出来？不然每次都是交给这个左手怪杰哈，在进攻。因为毕竟挺球是一个团队项目了哈，所以大家都要能够有所发挥哈。
就稍微受到干扰，但是球权还在。哇，这球一砸，直接砸到对方的桨上了。是，好 ，CPS 这边的快速反击，前方的队长5号一边运球一边观察队友的位置哈。哦，这就很有经验。是，他选择做一个抛物线。是，对。那个配合拖车的时机点哈，落点，然后面对防守员的这个抛物线，刚好越过防守这，他都已经有精算过那个对方的位置，对对对，你那个桨举起来最高的高度大概能落在哪里？是。有了哇！对，这一球的射门就不错，是，品质很好。2分领先，以5分钟的时间来说，也还没有办法完全的松懈下来，对方还是有机会追上来的，所以 CPS 希望看可不可以把保险分拉到3分或4分哈。不过这边的远传发生失误了，那或许就要付出代价喽。不过前点的长传受到一些干扰，还在东盟的手上，再往前丢。哇！连续的传导漂亮！哇！东盟这一球，这一次进攻打得很好，还以颜色，对，还以颜色，同样的招式对付，对，一样是一个高抛球哈，而且包含他几个人员的这样小短传，是，对，非常的好。好，这样子压力 ，CPS 又增加了，原本领先2分，现在只剩1分了，对。所以看这一波的防守哈，是不是有见效了哈？就有反扑的一个机会。吕清先出来接球，很多时候他主要是发动机的一个角色哈。哇，这里刚刚在禁区的部分哈，有一些状况，所以球权现在判给了东盟。哇，前方的2打1，哇，这边选的第一拍的攻击，这个机会真是相当被守门员直接给摘下来，是，对，2打1的机会哈，多倒几次球就有空档就出来了。对。哇，这里被一个升降的拦截，对，是。好，这次换成 CPS 的2打1了，不过后点的投射能力够，然后加上前点的选手帮忙，透过传的位置去吸引前方的5号防守球员，他就可以做到一个轻松的投射。这一个是黄妍仪哈，也是我们早期的一个国手哈。刚刚一度拉近的比数哈，又被这一波带开了。好，或许这也是 CPS 设定的哈，他们这场比赛或许设定是我们不要把分数拉开，我们就是让对方一直处于这种一个拉锯战，然后来训练选手们彼此这种抗压的能力。是，对对对。这些老将们也是身经百战了，是的，或许也都会在赛前给自己设定一些目标跟成就，去增加这个初赛的挑战性。是。哦，我们看到场边的风势越来越大了哈。稍早
刚进入比赛的时候，风那个时候平浪静风速对、哎大概是每秒1公尺，但现在看这个场边选手衣服被风吹动的幅度是有增加的，但是是应该是不影响比赛的发挥啦。只是说气温稍微下降哈，像有些选手他们刚刚是穿短袖的防寒衣，是现在就增加到长袖，长袖了因为避免一整天下来，不管是你这个体能的流失啊是，还有体温，可能会增加你抽筋的风险。是对，所以都要把这个防寒的事情做好，做好保暖呢、不然一整天泡在水里。是，所以他们防磨衣会准备好几套了哈。嗯那有时候在下水的过程当中，就要找干的直接穿上去，穿上不然湿哒哒的上去，实际上也不舒服，很容易感冒。是，尤其现在季节交替，整对，个呼吸道的感染现在也是国内的一个高峰。是。好，下半场的倒数读秒阶段，东盟看可不可以最后再扳1分啊？最后这一波 shot 尝试是没有，那就是以7-5，我们恭喜 CPS 姜还是老的辣，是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恭喜 CPS，对。那这样子，我们的比赛稍作整理之后呢，回来会是春秋大梦来对决 KCIS 的 A 队。好，由我们这个康桥国际学校班底组成的 KCIS A 队跟春秋大梦的比赛即将要来进行。其实 KCIS 的 A 队哦，跟刚才的 B 队就有差，就是 A 队的战力啊，包含里面的许伯恩、还有孙若琪、李坤汉等等哦，都是2022年伯明翰世运的代表选手。那在春秋大梦这边，由杜玉之教练率领的8名选手，杜之玉，对，杜之玉，抱歉。好，来看一下上半场前面的10分钟。看场边的芦苇，我们现在的风速提升到了每秒2公尺，比刚才多了1倍啊！不过温度还是很宜人的25度啦。对，今天在泸州，我们说这个微风运河，其实这一整条，然后一直延续到三重那边的那个新北大都会公园哦，其实现在在这边骑车或是慢跑，真的是很舒服，相当舒服。对。包括前一阵子我有转播这个快艇冲浪跟宽板滑水的活动，他们也是在这个水域进行。对对对，只是说那项运动对于风浪就会比较讲究，因为他们就是靠浪在滑，对，所以太大的浪会有影响。
但是对于我们这个水球来说就没有那么多的状况。是。过去在这个场地也有办那个3项铁人。哦，铁人3项，铁人3项也在这边办过。所以其实这个微风运河这边这一整块地真的是新北市民们运动的好所在。是。尤其是喜欢水域部分的。对，水域部分而且以前我听那些冲浪的选手说，以前这边的水质并没有那么好，但是经过新北市这样几年的整顿，其实都变得还不错了。是的。这个是冲球犯规了那直接就是就判给是。好，第一波的球权我们给了 KCIS A 队，他们穿着的是白色的救生背心，而穿着红色的是春秋大梦。哇，这球被拦下是。好，前点现在的多打少的机会是。哇，艺高人胆大，直接做一个尝试，把握度相当好，把握度很好。看看刚才这一波反击，春秋大梦有3位选手在往前冲，那中间的3号他就选择那是他的攻击范围了，就果断出手。对。好的防守就会制造很多的一个进攻啦对。所以在传球的过程当中也是一样，位置对了接球的选手他也是能够适时把握这个机会。还以颜色这边是这球夹缝中找生存了对啊，刚刚都已经整个出手的角度都被封住的状况下，还是可以把这球灌进去。品质很高的一次射门，对自己也相当有信心对。好，连续的点对点，这边想做一个平射的突袭，时间快到了所以还是急于出手了。对，要拆炸弹。是。好，球权还是把握在春秋大梦手上他们打的算是很有耐性。过去春秋大梦这个段愿宇跟杜之玉也是这一项挺球选手佼佼者那过去在南港高中的时候，也是由那个于建宏于老师所带领出来的一个好手。这个角度射得相当不错对。
这太大意了哈，放球点对，在挺的控制方面哈，球的位置没有掌控好，就直接给了对方。是，这个就付出了惨痛的代价了哈。康桥的 A 队。哇，这几波射门难度都还蛮高的哈。是。都是突破了对方的守门员，做一个假传真投哈，所以也骗到了一个防守球员。康桥国际学校他们的轻艇校队哦，主要是集中在秀冈校区，平常在那边做练习。那秀冈在这个新北市的新店那附近哈。学校也是除了有升学的考量之外，对于学生们在运动的培养这一块也是蛮注重的。是，对。水上运动不只是轻艇水球，包含他们学校在游泳啊，对蝶式、仰式、蛙式、蝶式这一方面，也都是造诣都还蛮好的。是，也是兵强马壮才可以派到2队。而且2队只是公开男子组啊，他们其他组别也都还有人。是，对啊，所以。算是整个把学校从国中就开始栽培了，都一起来参与了。对，在选材的部分，也就直接就可以一条边的直接上来了。哇，看，如果这个传球位置把握度没那么好，对你可能就要停下来再回去接，有时候就失去了那黄金的1-2秒。没错。哇，这个抛物线好，很有智慧的一个射门哈。来自这个带着红色臂章的队长，是有碰到他讲的上缘了，但是已经进框了。是。我们说如果。他会不会像足球？因为足球也是早期还没有鹰眼的时候，有时候如果他已经进了球门线，但是被守门员拨出来，早期没那么好判断。那如果像他这个，他已经进了球门线，被奖给拍出来的状况，那个完全就是要看那个旁边的线审。线审就是辅助判决这个部分。当你的奖叶整个是已经在球门区里面，然后再把球挖出来的，对那个过程当中，这个就是要看那个线审有没有这个经验了哈。好，比赛不知不觉也进入到最后的25秒倒数了，2边用手来争球。好，球是判给了 KSIC 的 A 队。看一下最后的15秒，倒数哈，应该只有长距离的机会了。6，好，看一下。好，没有办法，在对方给了压迫之下，没有办法来做一个最后的尝试。那这样2队1分之差，还有很有悬念。我们就看一下，待会下半场谁能够往胜利女神更靠近一点。
比数是3-2，由 KCIS 康桥国际学校 A 队有1分的领先。下半场回来，春秋大梦穿着红色救生背心，他们由左边往右边来攻。确实，两队刚刚在这个上半场尾声哈，那节奏打得比较拖沓一点。是，那就看这个短暂回来之后，现在双方的分数只有1分之差，所以看可不可以把这个节奏整个提起来。啊，持球者现在被4人包夹，想杀一个出其不意，这实属不易啊。对。守门员没有让他得逞。你看，随着这个接球的失误哈，康桥的3号马上就冲上去抢，做一个强行的压迫了。对，因为你刚才春秋大梦的那个停球没有停好，球的位置比较远。是。对。所以很多胜负之间就是发生在这种很细小的传球啦、停球啦这些细节上去产生的。是。在禁区短传也是一个风险性蛮高的了哈。对啊。也只能透过选手不断的在轮转哈，制造机会。哇哦，漂亮！对，这一次有了。这个滑手被敲到了，是，有点疼哦。相当的。对，看一下刚才发生是什么情况。好。用手防，哦，看这一拍哈，是稍微敲到了。不过刚才防守球员他也是很有经验，因为那个距离太近了，所以他直接把桨放下来，用双手去挡，对。所以不然的话，他就可能被直接判罚了。对对对，所以防守动作上是完全没问题。是。好，秒数持续在算，场边有人边喊在提醒哈，是，怕这个1分钟的 shot clock 错过了。哇，这球砸到了艇上，好可惜哈。是，对，所以为什么传球的功力是相当重要的哈？有传到位跟没传到位哈，中间球哇哦，春秋大梦7号。扎实的基本功哈，他这样一个人在前面滑，然后透过这个挺的位置去挡住后面的，然后不断的把球往前抛。是，对，包含用这最后这一球用桨去拍球，用水压让它弹跳起来，这些细微的动作，是，这个也都是要经验累积的哈，一气呵成的感觉。是。你看，这个就是传球砸到艇上，这个有时候就是专注度不够哈。啊，哨音响了哦。是非法用桨了哈。可能刚刚镜头之外的其他区域有发生一些状态。主审明察秋毫，赶快适时把哨音响起来。对，好，没关系。那现在就是康桥这边的球权。漂亮。对，越过了防守者的桨。这出手也果断哈，力量也够。对，有时候不用太复杂，如果那是你擅长的距离了，那就大胆做进攻这样子。对。
千金水球的，我们说头部那个保护的 helmet 那个头盔，一定规定都是只能是深色的吗？头盔没有规定，没有规定，但是你要全队统一，全队都要统一， OK， 是的。然后上面的数字就是你的背号的号码是要一致的，要一致，对，不能说什么穿7号的球衣，但是戴什么1号的帽子，是的。对，因为目前看来啊，我们台湾选手大部分都是这个黑色的头盔哈。那个主要就是卡蹦的原来颜色，是。那我们早期当选手的时候还戴过蓝色的，那是塑胶的，不像现在选手这个对这么高级的，是。因为毕竟头盔是要保护脑袋的，对，最重要，我可以说是应该是最重要的一个装备。是。那前方的那个护罩是额外再配的嘛，对不对？那个也是基本一定要的，一定要有的，是。因为它的宽度也会直接影响，为什么？你的桨叶假如可以戳得进去，就会有问题，对你的眼睛这个杀伤力也是太大了，所以它的宽度就是可以防止桨的这个碰撞，是。哇，这个空档的机会出现，打到边框了哈。刚才前方没有什么防守球员，但是他的那个位置射门的角度也是偏小一点，但还是选择做尝试哈。对。这回防速度稍微慢了一点哈，但康桥也没有把握住那一个最佳的时机点啊。被挡下，是，在第二波有了，跟进的很好哈，跟进的很好，刚好那个 rebound 落点的位置也不错啦，是的。好，最后的90秒钟，现在双方是5比5的拉锯情况哦，有没有机会？好，马上被10号给打破。是，我还正想说有没有机会出现今天转播到的第一场延长赛。是的，对，看来是不希望，对，不希望进入延长赛，对，不同意。当年蜻蜓水球的项目是在2005年在杜伊斯堡的世运正式亮相，列为正式的比赛项目。然后在2018年的雅加达亚运也有首度被选为示范项目，让这个更多人来认识。好，最后的10秒倒数，1分之差。球权的争抢推倒，赶快防止。好，果然这个康桥 A 队还是嫩了一点。是。最后的10秒没有把握住了，并没有去做很积极的进攻。是。对。哪怕你出手就有机会，你没出手那1分是绝对不可能的。是的。对。好，那制造犯规也没关系哈。我们这样子就是5比6。最后是由春秋大梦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好，我们待会进行场内整理，后续的比赛我们持续进行。
好，回到103年全国蜻蜓水球锦标赛的转播现场。刚才我们看了一连串的公开男子组的比赛，待会要进行的是我们今天第一次亮相的公开女子组转播场次，由来自新加坡的 Black Merlies 来对上台北海大。今年的赛事公开女子组一共有4支报名队伍哦，除了刚刚的新加坡 Black Merlies 还有台北海大之外呢，另一个是启奇队来对上 KSIC 的 C 队，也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康桥国际学校的班底。对，好 ，Black Merlies 来自新加坡，这次他们携手 SG Otters 这个男女啊各派了一个代表队来共襄盛举。台北海大里面看名字哦，应该也是有3位，可能也是新加坡籍的选手哦。对。因为从这个新加坡华人哦，他们的那个姓氏的拼音方式哦，跟我们台湾的拼法有点不太一样。好，等待哨音的响起，在画面的左方穿着黑白相间的这个衣服的是 Black Merlies。然后右方，哦，这个白蓝底的是台北海大，可以观察一下女子选手的表现和刚才男子选手的一些差别。哇，用球的大小上好像也不太一样哦。是女生的用球是比较小一点的，也符合女性的生理构造哈，这个手掌的大小跟男子选手有差。是。他们的背心上面哈都直接有 Singapore， 然后右上角还有这个国旗，是啊，很有一致性。哇，这个射门很有威力，利用蜻蜓冲的速度。两边都还在适应彼此的节奏哈。是，对。前1分多钟，有一个蛮接近的尝试机会，这边也有被挡下。可惜了。双方的第一波进攻都被守门员给牵制住。哇哦，这一次没问题了。是，再看一下刚才2波的倒球，对，第1号新加坡的1号哈拿下之后，射门没问题。
女生的这个节奏哈，比起男子选手还是差会比较缓慢一些，是的，所以他们可能会要打得更细腻一些。是，男生跟女生的力量上面也差异很大了哈，所以它的精彩度也是一样哈，除非是两队的实力相近，这个时候它精彩度就会相当的比较好看。是。我说很多运动就是女子选手，当然在速度跟力量上，稍微差男子选手一些，但是他们在一些细节上就会是他们可以再去升进的地方，对啊，包含战术啦，或者是说打的这个配合度的密集程度哦。是，我们看到很多女篮哦，其实有时候打的比男子选手更细腻一些，因为男子选手身体条件太好，他就直接冲上去就好了。是，那女篮就会再多一点的传导，再多一点的配合。对。我相信这个道理放在轻艇水球应该也是适用的。适用。在世锦赛的女子选手来讲，她们打球的那个强悍度也是相当可看性的哈。现在在国际赛场上哈，包含纽西兰、包含意大利，还有德国，都是现在国际上轻艇水球项目里面女子的强权了。是。他们打球的方式，毫不对男生来讲，他毫不逊色的。对，有时候他们在自己的国家代表队里面，男生跟女生也是有时候也是在一起练的，是，也间接提升女子的强度啦。这个是早期国手哈简其云哈，他也是过去台湾女子队的一个当家射手哈。从这次进攻也看得出来哈，整个掌握度啊，还有运球推进的这个部分。好，靠着简其云的得分，台北海大现在把比数扳平了。比赛最后的3分钟。女子选手他们在禁区的那个争抢程度就没有男子选手来的那么激烈哈。好，传到中线，让前面的9号去跟对方1打1，对，但是那个速度太快，控球没有控好。但这边哈，裁判哨音响起，球权给了 Blackman Ice， 但是这边也是出现同样失误哈。他那个传的转向速度不够快，对，所以就掉球了。那这边台北海大又有尝试的机会，7号、9号这边尝试有，相当不错哈，这个机会有把握住了。由7号来得分。也是在禁区里面哈，做一个短的 hand off。这节奏不错，哇！可惜球的落点没有人埋伏在那边，不过还是控制在 Blackman Ice 的手上。我要注意时间，对，
即将要进入倒数了。啊，这个用挺前方的位置把对方卡住。好，看要不要做一个尝试的远射呢？好，很果断，对，直接出手。好，这样子哨音响起，台北海大以1分之差的些微领先，暂时这个领先我们这群来自新加坡的好手。那我们待会看一下中场的2分钟休息后，两队会做出什么样的调整。好，短暂的2分钟中场休息，战术调整完之后，下半场我们的主审裁判即将要抛球。刚才双方是互有攻势哦，但台北海大把握住了更多的一球机会，所以现在分数上是有1分的领先。但下半场的冲抢第一波是掌握在来自新加坡的 Black Merlice 他们手上。哇，我发现新加坡这支球队很多位左撇子哦。刚从他们传导的动作发现，是对，蛮多位是左撇子的。包括这位2号哈，是，对4号，4号也也是，对。好，打得很有耐心，但是就是要注意 shot luck 。对，因为女生除非是力量是够足的话，她就有这个机会了。但是一般在6公尺以外，你要做这个动作，实际上是比较困难性比较高。所以他们也只能先几波耐心的传导哦。这里杀个出其不意。是的。对，9号。身材体型也是够的哈。用传速度哦，顺势送出。是。这样一回来，率先得分的是 Black Merlice。所以双方现在又暂时平手了哈。可惜了哈。对，而且因为两队的这个救生背心哦，从背面看上去都是白底黑字，所以有时候在禁区挤在一起，就是就感觉一群人就是挤在那边的感觉。只能说这两队的配色是有些相似的。是。那主审假如对这一个的话，实际上也是有调整的空间的。哎。啊，这个应该是简庆云出手吧？所以那个出手，惯性哈，相当熟悉啊。
在2009年世界运动会的时候，我们国家代表队女子队哈，在成绩上面来讲还是算是相当不错哈，不错哈。因为你要参加世界运动会，它都是在前5强，才可以派队啦。那我们当时是地主队是保留一个席次嘛，所以只有6队，那我们成绩好像是第4，是，所以等于是能够把这个国际强权，国家代表队能够把它打败，算是很不错，算是相当好的。包含像老师提到，当时2009年高雄世运哦，其实当时的几位选手，现在如今也都还在圈子里。那不管是担任选手、担任教练，他们都还是在发光发热，为这项运动做贡献。包含我们刚刚看到男子组的郑世飞对选手，那包含在女子组的林雅萍，对雅萍啊，还有慧琪啦等等哦，都是当年的代表队选手。是的，对。然后到现在都还在比赛，或者是已经一边比一边带队了，这样子，对，都还是在这个圈子里。哇，这球传出受到干扰。看看这一波有效的一个防守，是不是也可以让海大继续进分哈？这可惜打在那个门楣上方哈。哇，真强，这个没有问题，因为对方的防守球员是背面的角色，对，一个跟进9号。这个还是在归功前面这个简其云的一个助攻了哈。对。我们再看一下啊，刚才这一波打在门楣上之后，往右边弹，然后后方的跟进，因为新加坡选手是背面，所以他没有办法争到好的位置。是，对，然后就让海大一个2人的配合，完成一个跟进的攻势。所以有时候这个因为水面上一直在晃哦，你一下子可能是正面，一下子背面，就是掌握自己的姿态就会是相当重要的事情。对，一般来讲，我们大概就是要面向球门啊，对，这个机会就比较大。因为随着水面上的波啊、晃动啊，包含对方的艇啊来跟你碰撞啊，有很多变数在里面，所以你就要对于艇的把控，对操控能力很重要。哇！你看他被推着走，他完全球还没有拿起来，就已经被海大的选手把自己的位置都往后推了，是的，很长一段距离哈。好，这里出现球权的转换了，是被阻挡后出界，依旧是海大的球。打得很有耐性，是不急不徐哈。对，没机会就再把里面的防守漏掉了。对，这里 lost 掉了。2号在争抢的过程中哈，挺被对方给冲出去了。
有经验的选手，他们通常会透过挺的方式去找到那个护球的空间呐。那只要在你一只手1公尺范围内可以持到球的地方，都相当不错。是。那这个射门也是蛮漂亮，蛮 lucky 的，打到下缘直接弹射进去了哈。看一下 Black Moonlight 刚才的得分，对，没错哈，击中下缘之后一个弹射是破网。不过目前台北海大还是有2分的领先优势，加上这一波的球权，而且比赛只剩下30秒，所以目前他们的赢面还是比较大的。是的，对。哦，可惜了，小心啊！对，控球要注意一下。好，最后一波进攻，继续往前面晃，可惜了。不过没关系，因为球喷出去之后时间照走，所以最后我们恭喜台北海大以2分之差击败了来自新加坡的 Black Moonlight。那在这一个公开女子组的赛事结束之后，待会我们的比赛转播场地会同样带来另外一个来自新加坡的代表，是公开男子组的 SG Autos 来对上我们台湾的台湾摩威鲁 Kunukuru。他们队伍的名字还不好念，但是没关系，我们待会回来。好，123年全国轻艇水球锦标赛，我们今天上午的最后一场比赛会是公开男子组的 SG Autos 对上台湾 Moelu Kunukuru 的比赛。
SG Autos 来自新加坡，跟刚才稍早结束的 Black Marais 一起来。那我们的台湾 Kunuku 这一次的可用资兵比较少啊，只有6位选手。好，前一个10分钟，看一下两边的状况。穿着粉色背心的，从左往右方进攻的是 SG Autos， 穿着蓝色背心的是摩耶鲁。这球被阻挡，弹了一下，球权还是在 SG Autos 手上。这球得分有效，不到40秒哈，就第一次完成的一个射门。刚好接球的位置哈，那个防守球员在他的侧边，也稍微距离比较远，所以受到干扰比较小，所以他就直接大胆去挑战守门员了。所以在禁区很重要，就是在位置上面哈，有得到相当大的空间，所以这位置争夺战是相当重要的。但是要取得很好的位置的话，需要有很高强的一个身体素质啦。对，你要一直在里面不断的滑动，然后保持住自己的位置，不被对方的蜻蜓给撞开。是，对。好，长传，哇哦，这个长传又快又准，没错，直接找到了在门框底下的队友。我们再看一次刚才，这个视野很好，对，接的位置也很棒。即便旁边有防守员，但是那个时间差，他能做的事情也有限。是的，对。好，那这样子开场是由 SG Autos 取得2比0的领先。摩耶鲁前几场比赛看他们的表现，他们也是一支比较慢热的球队，所以如果还没有办法很快点进入到比赛状态的话，或许落后就会被拉开。对，被拉开。是。那现在看镜头看到几个选手来讲的话，可能有一些基本动作哈。可能还需要可以再精进的部分哈。好，这个边线球的球权是在摩耶鲁这边。像这1号选手，这个感觉是比较生疏一些，对。是。他对于桨的控制哈，对于以及球的这个距离的把握度是比较没有那么理想哈。好，现在占据禁区的位置，现在看看有没有机会得分呢？哇，在禁区一阵混战，是有船员翻覆，再翻回来，6号用手去勾哦，但是造成了一个非法用手哈。好，这样前方3打1、3打2，哇，这里做一个尝试远射被挡下。好，7号要去发边线球。
好，不疾不徐的还在运球哈，控制一下，转换一下强弱边。7号往中线送，2号、6号看在等待有没有进攻的机会。相当可惜了，直接投出了界外。好，我们看刚才在场边 H L 也做一些替补跟先发的更换。是。那随着比赛进行，他们也开始调控人员的体力了。一整天的比赛，相当不容易，所以体能还是最基本的一个基础了哈。而在某威路这边，刚刚在这个球员名单部分也显示他们只有6名可用之兵，是，所以扣掉场上的5人，其实现在在等待区只有1名，对，是可以轮替的。所以挺球运动这个项目，这跟篮球，假如是说也有3个实力相当不错的，最起码还可以扭转一下趋势啊！哈，要只有一个高手在里面，实际上要翻转真的是不容易的。哇，这尝试要接球翻，要翻挺，现在就怕他，爱斯基摩。对。爱斯基摩翻确实好，对于核心啊，还有腰腹整个，主要是你还要掌控那个水性。是。哦，这边给出了一个暂停，可能是因为球抛的距离太远。好，主审裁判示意比赛继续，秒数也继续开始算，最后的2分10秒左右。继续哈，大军压境是 SG Altus， 角球。哦，这边发生一些状况了，球权转换。他们回防速度很快哈，是，然后再加上摩威路的7号跟4号推进速度比较缓慢，所以他们现在推进应该所有人都已经回防好，是卡好位置等他们来了。这个巴库哇，所以2支队伍之间的差异性就从这边就明显看出来了哈，从一些小细节就可以看得出来了，没错。像速度上的差异，哦，这一项直接挑战守门员被挡下，球门球啊。哇！身体的翻覆，动作拉得很大，要把握最后一波进攻了哈。对，最后19秒。上半场结束倒数10、9、8、7、6、5。好，这球被挡下之后 ，SG Altus 会带着3比0的领先优势，暂时领先台湾某威鲁。那我们看一下2分钟的休息之后，某威鲁能不能在下半场来力求开张？
好，蜻蜓水球全国锦标赛现在进行到大概下午的12:35。目前我们这个转播会分成上半段跟下半段。上半段的最后一场比赛就是您现在看到的 SG Altus 来自新加坡的队伍来对上台湾某维鲁。那当然，目前在分数上 ，Altus 有着3-0的优势啊。这次在台湾出赛，当然除了透过蜻蜓水球和台湾的队伍切磋之外啊，也可以顺便做一个周末的城市观光。后门打开，完全没有人。对，确实在防守布阵上哈，摩耶路交代的是比较不清楚的。是的。对。加守门员他们里面3个人在内圈，另外2个在外防。进去开后门之后，这个就很难防了哈。早期从我们早上将近8点钟进直播，其实各队啊也都已经陆续比了3、4场比赛了，体力也都是在流失，然后注意力，而且我们知道水上运动是非常消耗体力的，没错。所以待会比完也是要快速补充热量，才可以应付我们待会下午的赛程这样子。是，对。所以选手平常之间他们都会准备香蕉啦，或是一些营养的那个补充液。那蜻蜓水球在体力消耗上是很大的。是。所以他们在训练上面，有时候在路上就可能做一些侧弓移。一个体能训练，不然就是3000公尺的一个长跑，增加心肺耐力了。那像如果是戴老师对蜻蜓运动这么深的研究，如果有一个新手，他想先尝试切入这项运动，然后再进而认识这项运动里面更多的分支跟运动的话，哪一个蜻蜓项目会比较适合新手首先来尝试？一般来讲，我会建议是从趣味性比较高的挺球的项目先来接触。直接先从挺球吗？对，因为反而是竞速的部分，因为它的船艇构造，对，它接触面是比较窄的，对，所以它的平衡能力需要更高。反而这个是挺球的部分，它的那个船艇接触面比较平，是，所以比较容易平衡。所以对初学者来讲，反而是这一个项目会比较好的。OK， 是。那再加上在这个球的传递过程当中，射门的过程当中，也得到一些乐趣跟成就感。乐趣这样子。是。所以从这个方面接触可能会比较好。是。哇哦，这个远抛很精彩，准确度很够。看一下，阅读到对方的守门员还不到位的情况下，直接用自己的精准度来挑战哦。是。一般承认男子选手他的臂力一般来讲都够了哈。那主要就靠一些协调，核心对这个部分哈，做一个长传，实际上是很 OK 的。
好，两个人的争抢。2号选手实际上稳定度还不错哈，也很有大将之风了，可以不会因为防守选手给予压迫，他就开始紧张哈。前点的单刀。那进球过后，一般来讲，我们都在中场重新发球哈。好，看一下2号的控球哈。刚才我们戴老师说他的控球还蛮稳的，大将之风。好，在传球配合上 ，Altos 明显是更加的熟识哈。两个人的配合，一个远程又是一样，趁对方的守门员都还没有到位的情况下，8号。他已经是他梅开2度了，对，他喜欢这种趁对方的守门员还不到位的情况下，用精准度去挑战门框。是，对。好，那这场比赛胜负应该是没有悬念了，对，就是看 Altos 最后要赢几分而已。是。那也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待会的比赛结束之后呢，我们的转播上半部分会先告一段落。然后大会会进行中场的休息，让选手们可以用餐补充一下体力。然后我们表定会在下午的1点30分再进入到我们的转播现场，所以也请您下午呢可以持续跟着我们的镜头一起来欣赏113年全国轻艇水球锦标赛。发力过猛了哈，对，自己也转了一圈哈，是，对，但是这个爱斯基摩滚，他感觉掌握的蛮好的，对，很流畅就起来。有时候看一些在那个翻覆的时间有一点久的时候，我都会替选手担心，对。好，我们的主审再跟大会确认最后的读秒哈。这边先喊出暂停，再确认最后的秒数。即便分数已经到了8比0了，胜负没有悬念了，但还是给予最公正的秒数。对，我们也给予这些大会的裁判啊，还有所有的工作人员这个 respect 哈。今天也是他们这样子，除了有些出赛，然后还要来执法，也是希望都给选手最公正、公平、公开的一个竞赛条件。是。看到，其实水球选手的上半身的肢群哦，真的是很壮实。是的，你看，对我们主任裁判的2头肌、3头肌，它上臂的这个厚实度，是，主要的主作用肌群都在上半身。对。
好，大概最后给到了30秒左右。哎呦，这边翻覆了，球权被新加坡这边给抢走，不过给的有点短。好，两个人的争抢，反而是最后的读秒接待抢的比较凶。是的。好，那这样子这场比赛就结束 ，Otters 以8-0战胜了台湾某 L Kunu Crew。那我们就像刚说的，会先进入到一个中场休息，在下午的1点钟回到比赛现场，依旧是由我董敬桥以及我们的戴宪维选训委员以及整个台亚卫星团队，在稍后回来为您继续服务。我们先进中场休息，待会见。